OK 啊吼，今仔日是2022年11月初五，是咱世界台湾文化论坛。今仔日是头第一个礼拜，又搁是咱台湾文学欣赏会的主题。咱今仔日邀请到一个足特别的老师，就是郭碧莹老师。郭老师，请甲逐个人，握一下手，来说一下。线顶的各位先辈吼，各位老师，恁大家好，我是郭碧炎，多谢好，多谢。我是黄桂兰，今仔日的主持人吼。诶、我咧看即个郭碧莹老师伊的即个作品的时阵呢，其中伊写迄个字仔内迄本书呢，我拢会去想着讲，法国迄个哲学家叫做啥物 Michel Foucault 啊，吓，傅科啦吼，伊这华语伊叫做米切尔傅科啦，伊是安尼翻译啦。伊就是其中有写着一本册吼，迄英语伊翻做讲，迄叫做啥物 discipline disciplines and punish。我英语无介好吼，歹势。伊的中文翻译做迄个华语叫做规训吼与惩罚，就是规矩的规啦，迄个奋斗的奋啦，加即个迄个天罚迄个意思。伊其中特别有一个所在，就是写着迄个全景的家乐迄个部分，我特别有迄个兴趣。伊迄个全景的部分，伊的英文名讲叫做啥物？Panopticon 安尼啦，吼。歹势，我英文无介好吼。伊其中即个所在是咧写讲。伫家港吼，有一寡小看的人会当监视着所有家港内底的受犯的即个过程安尼。但是伊家己监察袂着伊家己，就是讲迄个看守人，伊会当全阴谋来看所有的犯人的言语，迄个举动，但是就是伊袂当看着伊家己。透过即个碧莹老师伊迄个册，我感觉讲伊伫即个册有在批判即个字仔内的即个故事，吼，即个情形，伊即个迄落受压迫的迄个，我感觉互我就是去联想着即个Michel Foucault 吼，即个人伊写即种，你感觉讲，敢若是，等到是即个郭碧莹老师。伊迄阵做一个修犯，伫遐咧观察即个，等到咧家观察倒转去啊，迄个我有迄个足深的即个感觉啦吼。当然，即个华语的甲翻做妇科即个人，伊是去做研究的但是郭老师伊亲身伫字仔内吼，无细字入去的安尼吼，伊落安尼伊这是伊亲身的经验安尼，甲一个做研究者吼，迄是抑阁无共的情形安尼。所以我感觉，如果若是郭老师伊会当阁为遮阁深入去，无的确会当阁写一个阁较特殊的即个思想的哲学阁出来。我感觉这嘛是一个期待的代志。咱着甲将时间直接交互即个郭老师吼，我感觉互伊家己来介绍家己吼，这是上水的即个迄个。咱则过来做 Q&A 安尼嘿。好，咱请郭老师着开始。好好好，多谢贵人姊啊吼。安尼我即摆先来重用吼，重用我拄着迄个档案。郭老师咧用的时阵吼，我搁小个，因为迄阵啊，伊的作品伫即个加的时阵，就已经得几来个奖啊吼蒋伟明甲陈明仁老师
了有亲身甲迄个主办单位讲，因要亲自去加甲颁奖互即个迄个竞争人安尼，啊了有入去啦，啊我本地有要甲邀请啦，啊我结果迄个用了毋对人去，我叫是迄个是信涵老师去入去的，啊毋过无要紧，咱等下信涵老师伊有哪会来？伊拄则已经有来啊，啊伊等下会来甲咱做 Q&A 的即个迄个部分的其中一个人，嘿，啊，是而且郭老师伊的作品拢是文化局有肯定的，伊迄是伫家家内底拢已经写的册，伊毋是出角内底出来较写，伊是伫家家内底得奖。好，啊，咱即马就请伊来介绍。今仔日有一位，就是伊启明的老师，即个伊等下会介绍。伊今仔日袂当来，我是感觉较遗憾啦，因为我感觉这是伊台语史的启明的老师，嘿，好，请。好，多谢贵人姊啊吼。其讲拄则贵人姊也有讲哦，迄届是蔡金满蔡老师吼，伊算带队的啦，啊差不多拢是台南挂的，台南帮的哦，一寡前辈，比如讲吴建年老师哦，啊陈绵玲啊蒋伟文，我会记得像彭耀乾老师，伊有去过一道，因有申请入笔2道啦，哦2摆啊，那像彭耀乾老师伊也有入去一道安尼。哦，这些咱我可能咧讲的情况会先讲到袂吼。OK， 安尼我即摆对我开始，只安尼开始讲吼。用这讲解吼，我安平人啦，我台南安平人吼，啊1995年生。其讲我伫电玩社1998年4月吼，因为强盗罪就是抢劫啦，吼入台南加加，这是我的第二遍的第二道入加加噶，吼。我之前阁有关一道，因为我是认为讲迄个年份就毋免写啦，就是讲1998年我是关第2刷入去，因为第2刷种执行对吧，对我人生是一个足大的影响。哦，我伫内底是2003年开始学的，哦，捌着过一寡文学奖，目前有出种4本的台语诗集。哦，第一本哦，牛仔岛的春天，哦，就是蔡金满老师因的金满出版社帮我出的。我迄阵还阁咧关的，甚至是蔡老师有对我有肯定，因为我迄阵拢直直投因海洋台语文学杂志嘛。哦，还阁因迄阵阁有办过5届的海洋文学奖，啊，我散文摕过1遍副奖，啊1遍正奖，啊台语诗有摕过1遍正奖。安尼，我因拄伫咧要来甲我颁奖的时阵，我先申请入来，安尼。哦，啊，我出家了后吼，2009年出家了后有做过头起先做的就是《首都时报》的总编辑。哦，《首都时报》是迄阵府城旧册店，哦，潘建德甲潘景新，哦，因认为吼，拢咧推出拢台语文的。哦，伊算一间册店的2个头家啦。哦，迄阵伊嘛，伫我咧看的时，伊也介照顾我，拢有咧教我写批，也有寄批，哦，拢有寄一寡册互我安尼。所以我出去就随去向因报道。即个作者人，是，啊，尾手有摕到几个奖呢？有着在迄个呢，蔡老师伊阁有用一个蔡老师阁有用一个迄个什物台语教育部，迄阵也是我也是创刊的迄个执行主编，伫咧协会来讲就是台湾笔会的秘书长啦吼，啊阁一个是关万花，关万花台语台语文，我也捌做过总干事安尼，是，这是我目前来讲吼。我伫咧应该是6、7年前有伫学校教过台语啦，国中教国小拢有。现处是就是我的个性较奇怪，
因为吼，我的个性较热啊，就是较无爱照一般人的想法吼，计是一寡因的现代的一寡价值观来做代志。我想讲，我拢是会保持我家己啊，我想要做我家己，所以我到即马还有咧食薰，无槟榔啉酒啊，共款。啊，讲要改啊，做想要改啊，都改袂起来。啊，所以即个现象吼，伫咧学校做老师就较无好。所以我教过几啊单了后，我就想讲啊，暂时莫哦，莫阁去学校教，因为内底主任啦、校长啦、家长会讲安尼，哦啊，真到去啊歹势。啊，所以我即马是拢伫咧线顶咧教台语诗的创作。哦，目前是以这是我的主业啊。哦啊，创作因为创作原理就是一种副业的。哦，伫咧生活中的时间哦，伊会捡一寡肉友啊啦，捡一寡时间的肉友啊，就去创作安尼。是。啊，咱爱迄个速度较紧一个，迄个好，我知。我即摆煞无乱叮当诶。无法度通叮当哦。哦，安尼。电脑的部分拄啊。无你退掉我来用。电脑的部分煞，我停止共用好了。用。安尼有看，安尼逐个有看到无？安尼有我即边有看到啊。好。好，啊，咱拄仔伫遮介绍了来，咱即马，咱今日的主题就是遮嘛吼，大约也有即4本册，啊，咱请即个就是讲伊的声乐老师黄南海博士嘛，啊，你要小可介绍一下无？嘿。哦，是。我伫个拢入去关了吼，就是先伫看守所嘛，拍官司，啊，案情发展了，就过台南加甲，过台南加甲执行。啊，过段间就是伫因台南加甲有做一个合唱团的招生，哦，啊，因为我自细汉就爱唱歌啦，啊，所以我就去，哦，我就去报名。啊，报名了就即个黄南海老师吼，伊对我的声音特别欣赏，啊，叫我起来做班长。啊了后，吼，拢黄老师伊定定就除了教我一寡艺术歌曲吼，声乐的技巧了后，伊佫会炸一寡刊物入来。啊，伊的刊物因为我拢是基督徒，吼，啊，伊拢会炸一寡，比如讲圣经的刊物啦，比如讲迄种的更新啦。哦，较会是蒲公英哦，类似即种诶。哦，啊，未来了，伊佫会摕一寡台语诶刊物。啊，台语诶刊物是我迄阵才有38岁，2003年是我38岁。我是讲啊，我活到38岁啊，规世人拢讲台语遐济，我竟然有我看无诶台语安尼。因为阮阵后看到台语就是 KTV 吼，伊迄字幕嘛。哦，啊，所以我介好闲啦，啊，我就去拢深入入去看，啊，甲买手啊叫阮厝内的人寄一本台语的书典。迄阵个我去看迄本党中书，党中书老师伊所总编的迄本台湾闽南语书典安尼，我迄本甲会教，啊，我对迄本开始学起，啊，伫内底罗马字我嘛是家己学的。迄阵就有三种拼音系统伫遐咧战争就对啊吼，安尼啊，我三种拢学啊，通用的啊，托罗巴甲教会罗马字，我三种拢家己学。啊，是讲啊，以后恁教育部总有统一，我都有法随改变，用改变我有得爱用的倒一种，因为我阵拢用托罗巴较济。好啊，我是请教你吼，你迄个黄南海博士，伊甲恁教声乐之外，啊，伊大部分是拢教恁台语歌，还是华语歌较济？大部分是90%拢是台语歌，伊拢教台语的歌谣。
啊，所以嘿，伫你遮，你啊，着去熟悉着讲要学习台语，安尼是无？嘿是，因为台语我本身我都会晓啦吼，啊我也唱歌我也唱台语歌较济，嗯，啊只是我真正入来想讲要写台语吼，我就是讲，我其实我头仔是想要学尔，要学安怎读台语，但讲定下咧看因一寡台语杂志，比如讲岛乡，陈金顺，金顺遐伊所编的迄个刊物岛乡台语文学杂志的时阵，我看啊，我就是讲我嘛来写看觅啊，啊，这倒迄个乡是啥物人带迄个带入去互你的？嘛是共款是黄南海老师伊提笔来的，对，啊，嘿，所以讲伊对于讲即个黄南海对你的人生影响是足是，大伊对的，对，我人生，所以讲，咱诶，今仔日无通好请着伊来，这是足可惜的是，嘿。伊好，啊，咱都咧无，是，咱即马会当来介绍你即个牛豆仔的春天是安怎产生的嘿。哦，其实牛仔大春天就是我开始写台语诗的前6档，前6档啊，作品应该是拢较无6档啊，拢伊的作品一集啊，甲集起来安尼。啊，迄阵拄啊有参加一个富城文学奖甲南洋文学奖，啊，我拄啊也有甲即个奖的作品迵入来。所以就是牛仔大春天即内底啦，对吧？就差不多拢是加到内底死囥2篇，有囥2首是种有得文学奖的作品安尼。啊，即即个首种嘿，即是啊，即个的歌声吼，就是嘿，我在写诗，我第一届写，所以我伫2003年4月初5开始写台语诗的。所以我已经家己已经学习4个月就对啊，我开始学习4个月安尼，我想我嘛来写看觅啊，就是头第一条诗就对啊。对嘿，我这世人写的第一首诗就是秀啊，气你的歌词。即个是有要献互啥物人无？其讲这是要献互我的初恋啦，哦，我的初恋吼。真啊，其讲正是初恋就对啊啦吼。真正是初恋，只是讲安怎呢？伊的剧情是虚构的，是无影。我去设计一个故事安尼尔，做一个对比，就讲到尾讲伊过身去，因为就我认为啦吼，嘿，咱即个恋情已经分开啊嘛，恋嗯，情已经过身去啊啦，安尼，我是有即个隐喻伫个，但讲伊个人佫佫伫个啦，是，哦，伊人搁伫诶即摆吼。佫伫个嘿，而且价也袂歹哦，哦，好，安是。尼咱较念名，即个敢有囥伫咧即个牛豆仔的有，嘿，伊有一个吼。牛仔豆的春天内底，是，好，啊咱哦，这原来拢是这是另外一个嘿，迄个嘛吼。啊，所以对即个是对，牛豆仔的迄个嘛，啊无你要甲阮念互阮听看觅下无？好吼，我来念我写的第一首诗啦吼，是，哦，我会记得这阵嘛，你敢若嘛有迄落献一首互迄落南海老师。对，嘿，南海先来有，哦，无要紧，咱先来看即个迄落秀气的歌声嘿。是，迄阵我讲毋知诗的形式是啥物啦，就讲黑白写，佫有甲分第一趴、第二趴安尼，戆安尼，来，第一趴就是旧年的春天，甲你欢喜来到溪仔边耍水，溪水脸透心意。我伫你的耳坎边，轻轻摸你小烫烫的喙皮，唱歌互你听。你讲我的歌声真秀气，这是我头一摆听到。有人形容查甫人的歌声用秀气2字，你的笑声，我的歌声。第二趴就是今年的春天，孤单一人，慢慢撩过溪水。溪水冷，伤心意，摕伫你的梦牌边，轻轻望你冷冰冰的名字，唱歌互你听，点点唱，点点听，这是我头一摆听到查甫人的歌声是秀气2字，溪流水的声，目屎
顶落来的声。其实我迄阵咧写一首诗的时阵，就是因为阮迄个初恋吼，伊最爱听我唱歌。伊讲我的声吼，较会遮尔秀气，秀气是华语词，应该讲爱较会遮尔优秀的。讲查甫人的声音无应该爱较大把，爱较拢较粗的吼。伊就讲，就讲我声音介秀气安尼。我这个有阵我家己嘛，谱做曲吼，无这无呢，因为我这无吼。因为我写现代诗吼，较无刻意去押韵。除非是讲有暗示讲以后要做歌，我较有去押韵，较会去调整一寡长底句，尽量互伊字数差不多，安尼人作曲较好做。是安尼。好，这是叫做伊的头第一个首诗，搁在色诗吼，好到真不只水。咱即马搁来继续看伊伫即个家乐的即本内里啊的迄落，这是毋是内里啊迄落？对，无这毋是即本嘛是娘豆仔的春天吼。嘿，阮娘豆仔春天嘿。伊娘豆仔的春天拢总有家乐的遮啦吼。家乐的，是。咱要来摕即首来介绍一下无？迄阵我要摕伊比赛是讲因为伊个南面文学奖吼，伊就是爱写10首啦。所以我就是讲摕10首吼，10种家乐的迄个生态啦。我要批判，开始写一寡食实的啦，思念的啦，开始内底一寡景，我找10个景出来。这是外海公景的第一篇的制度篇就是乐。制度篇叫做乐安尼。这算我伫2005年写，就是开始学写诗的第2档。我阵就是安尼写吼。乌云搭暗月，甲树搭灵魂，4匹铁墙，甲地甲天堂挂做两边。伫遮基本人权一字一字，互霸权拆只落白。伫遮立法专书一条一条，互恶法斩甲喙糊糊。伫遮人性被践踏，被压迫榨取；伫遮思想被歪曲，被抹污抹臭。一寡尊严百眼神，如喷水迄般甜蜜，吞吞忍忍；一寡纪律甲规矩，如高山迄般唱秋，青面獠牙。威权做头家戏出白色恐怖的缩影。不断观演，舞出探头看面的历史，一副手扣掉受者的自由，一条脚镣锁掉受者的人格，所以恶权闪视如目，所以梦砖贴做推墙，当推墙打出连岩莫记的故事，一支皮皮掣大步的手骨。伫牵制灵魂的保险箱顶面，刺落最后一道密码，互清风吞雨，春落来开时影响日头光。我写这首诗就是咧批判因即个家乐制度啦。因为外口即马现主时就已经无白色恐怖即个事件，即讲代志。就讲白色恐怖，因迄阵乌白掠人，就是毋免调查乌白掠人。了后阵。譬如讲请求到尾较拢难判刑安尼，拄差伫个家乐内底无刑求即个问题，但讲因头前所做就讲有某某人认为讲伊无想要住即间工厂了后伊就开始黑白掠，牵抓着讲有做一个小团体啦安尼伫咧做一寡歹代志，家乐的做法就是全部人先掠走。人拢掠走了后阵，就是互伊离开即间工厂。到底有调查无调查无？拢原底迄个工厂人拢毋知，就拍散去即个像伫我印象中就是就甲白色恐怖迄个年代，警卫总部咧掠人的手路是共款的。所以我写一首用乐制度篇安尼。但是我请教关老师，你伫即个进前，你咧写即个迄落
即首诗的进程，你敢知影啥物叫做白色恐怖？你有彻底了解伊讲我啥物叫做？迄阵吼，因为伫家内底伊会当看报纸啦吼，啊，搁会当看电视，电视是差不多拢较无咧做，但讲伫咧报纸加减拢会报道一寡白色恐怖，哦，因为譬如讲228的时阵，哦，报纸就会加减会去采访一寡受难者嘛吼，啊，因看，阮着去看因的新闻报道去了解，哦，啊，迄阵对白色恐怖只是一个概念性尔。无足详细去看因内底的事件，甲是因的一寡作为。啊，以我所知就是，建民总部只要有，就是迄阵听讲就是，只要有名，因就会去掠啦。宁可错杀100嘛，啊，袂当错放一个人，就是这种情，就是用这种手段就对啦。啊，这种手段甲共款。然后有了别去讲就对啦。家作风就是全部拢掠走，就是甲恁拍线，毋爱阁互因动冤干甜嘛。这种手段是，嘿，请讲。请问郭老师，即马你对228的事件有我已彻底经了解？有做了解，因为我即个人我讲我较急的吼，就是人咧写的题材我就较少咧写，我毋爱一窝蜂啦。人咧写我就去写，所以我毋捌写过228的。我是伫咧最近即2、3档了后，我是讲，因为我即几档有大量看一寡228，开始白色恐怖因的资料，我讲我确实爱来写，我也无写吼，对不起我家己啦。所以我就已经目前已经写4、5首啊。即4、5首我有去参加比赛，嘛有得奖。安尼。所以我就是因为看伊即个牛大的春天了后，我就是拄啊一开始我咧介绍，就是讲伊即个牛大的春天内底有介者批判即个家教的制度的迄落，我就去想着，即个法国的哲学家即个 Focus， 即个原因就是伫咧即个遮。好，啊来咱即马吼，即个咱拄啊有讲着你的黄南海老师吼，啊。这是你，咱搁倒转来讲，献即首诗互伊，对。你迄阵仔的想法是啥？这是已经你写到第几首啊？你才写出即个想要献诗互即个？我已经可能写到应该写3、4档啊，3、4档了。我一直咧想讲要写首诗，会当押韵互阮老师编做一条歌，了后。讲看怎以后会当安尼传唱安尼。所以即条歌是会当唱的是无？即条歌首诗会当变做歌，已经是歌啊。因为阮黄老师已经有甲即首诗变做一条歌。你要唱互阮听看卖啊？我阁袂晓，因为阮老师伊发表过一遍尔啦。伊无敢破互我，所以即条歌我阁袂晓唱。伊有讲伊有发表过啊。我阵仔搁咧关啦，安尼。安尼你先念互阮听看卖啊，好无？我会当用念的啦，念一遍安尼。安尼麻烦你念互阮听看，因为你的声音嘛是不只好听啦。安尼吼，多谢，无气嫌嘛。来，广广的山，看快的海吼。广广的山，以潮湿的骹盘，坚持艺术的孤单。看快的海，以海洋的门牌。开后唱遍全世界，你是悬悬拄就天，鸭头弯腰浸草机。你是阔阔透千里，裤骹手悬撩乌池。你用上帝纯洁的泥水，压伫气角的剪纸，通成软玉的花蕊，谱出七彩缤纷的诗篇。好嘢，笑你讲，做官的。讲你戆，你悠远飘撇展笑容，丹田拼劲风，带着实际的理想，演一出万古流芳。迄种个就是我看阮老师伊的一寡，甚至伊拢有咧出国咧演唱，咱拢唱台湾歌了，台语歌安尼。伊有甲足侪台语诗人合作。合作就是甲因的台语诗，变做是一条歌，
啊用四个咧演唱安尼。吴建仁老师就开始曾撇林，曾撇林就师傅，因这歌足多诶，啊，伊即几单拢是甲迄个余文谦老师伊咧放清唱剧，清唱剧，拢是咱个唱戏剧安尼，用写甲咱个唱戏剧，啊，今年咱是咧，今年年底伊是，要唱李老车，三太子李老车的故事，安尼。哦，咱的世界台湾文化论坛，若是有机会来邀请伊，可能我若袂歹个款吼，好，我紧好。我会当私底下讲看卖啊。无啦，咱爱看梁君兄伊个定时安排安怎嘿，较搁迄落参详嘿，私底下咱再搁联络，甲伊个梁君兄参详。是。啊，即条是。首诗是写老路早红的，嘛算哦，伫个我即本诗集内底算诗质较悬的。就是我迄阵开始咧学，最开始模仿前人写过诗的形式以外，有一条模仿。啊了后是我开始想讲要创作我家己的个人的一种写诗的风格，就是对即首开始有一个足大的变化。伫个内底长句的部分，我有特别去注意安尼。会当讲就是我开始咧写现两台语诗即首诗就是我踏出一大步，甲我较早的写法无共，形式的部分较无共，算伫个迄个时阵算较有深度的一首诗安尼。较用一寡技巧，我阵就开始学一寡修辞嘛，开始用着修辞的技巧伫个内底。好，啊，你念互阮听看卖啊，看讲新词伫咧倒位。是壁倒的挂钟，无聊甲得拄久，一勺青翠的饭，xuất过目尾，还未落地进前，就转红。月娘排节目，派对天顶，几撮啊乌云扫过，甲月娘我甲唱烂去的两包，当一钟复杂的瞬间。几只拄咧冤家的出角鸟仔，雄雄点去，却有一个声音咧喊叫：是啥流落早暗的梦？确实无人咧喊，是无意中想起往事。是。好，咱无要紧，嘿，你会当小可讲一下，咱等下较你仔 Q&A 会当留互一寡文学家来看讲，其中伫个长句是对我家己有开始，因为我大量读一寡诗啦，尾首阁有读一寡诗的一寡要安怎写诗的技巧的一寡册，所以我就开始会去要求即个长句，即个长句就是强调用要安怎去强调你要写某一句，开始强调伊的节奏感，就算伊是算是种内在音乐性。外在音乐性就是一般咱讲的阿文道具，安尼伊自然就有外在音乐性。这内在音乐性就是咱读出来了后，伫个读的过程，伊的音乐性较会呈现出来。伫个讲第一段就是讲，就是一个足大的对比啦。就时间无了甲底拄久，就是讲伊咧时间咧行足慢，但是讲伊的后一步是讲一勺青翠的饭，伊xuất过目尾，伊未落地进前就转人，伊时间是足紧的。这个是种跨时的写法，种时间是足慢咧行，但是讲现实是足紧咧过。这常常是种对比，就讲人对即个生活已经错乱去啦，对即个时间的观念已经错乱去啦。第二段表示讲月娘嘛伊就是讲是我心内的节目啦。所以结果我甲即个心内的节目用投写用即个月娘，算了伊替我排即个节目，派几天点尾安尼。因为月娘伊个暗时对啊，有几缕乌风伫个月娘的头前对啊。我就用一个动词伊扫过了后，月娘伊就雾嘛。像咱个两包荷包蛋，用电烂去安尼，两年拢走出来，整个插花搭，是毋是就咱像伫个月娘头前有几缕乌风伫大概就无够圆满安尼意思。请问拄则你感觉讲你即个是你
甲过去较大诶争吵啊，是倒一个拄则互你上大影响？哦，互你有即介个启济呢。蒙？是啊，其中我初期吼，我写诗初期就是拢看黄建仁老师、张金书，所以我迄阵咧写，因诶形式可能加减有因诶影，加减有因诶影，伫形式诶部分，尾手，影响我较大诶吼，比如讲陈明仁老师伊诶理论技术，迄种，着散文句，着足口语化迄种散文句对吧？但讲伊内底有介绍诶一寡，在我认为是贴合啊。来是我读冯耀乾老师诶，甲读林阳敏老师诶，尤其是《胭脂泪》胭脂泪》这本书诗因遮内底一寡写诗诶技巧，伊诶用词，拢有对我有足大诶帮助，有足大诶启示。所以我较开始是讲，我会当用什么方式来互即个台语诗，搁互伊，搁加上一寡美学诶元素伫咧内底。因为我进前所读的一寡台语诗，我会感觉讲因较早迄种阿文大过，迄是一个阶段性，已经过去啊。迄阵拄战后嘛，黄建仁老师伊也要推杀种遮个台语文的写作，尽量互人较侪人来写啊。所以因需要写较浅白的，就讲我现念出来，恁就听有诶，毋免阁经过思考诶，现念出来恁就听有，就是咱有类似有一种算口号式的。真咧画口号，比如讲我今仔日历史恐怖安怎台语文应该安怎，母语爱安怎，有种口号式的写法，安尼，开始写家乡的，对种故乡的一寡思念、笑念一寡描写啊。无想即个题材拢写过啊，因种手路拢过啊，我是毋是爱有种新的手路出来，台语诗。所以迄阵我开始有学着修辞了，我看，就是讲我看华语诗较济啦，我看台语诗拢是咧学伊咧解伊诶理甲词，华语诗因诶意象诶经营较多元，所以我就来华语甲台语南拢因诶技巧南做伙互真哦。全部拢甲学起来，我家己安尼内化吸收了后，我是讲要行出一条较无共款诶台语诶诗路安尼。所以对到即即首个抗战，迄落抑阁毋捌迄落陈瑞老师是无？是啊，陈瑞老师诶诗写较少啦。我是陈瑞老师诗写较少，我看伊诶小说较济。差不多拢看伊诶小说。迄个时阵嘛，还未看伊诶小说就对了。迄阵就是拢伫咧台文文部看会着。好。台文文部迄阵伫台文文部看会着。迄阵阁叫文部，即摆是台文通讯文部嘛。伫咧台文文部迄个年代时，我阁看会着。是。因为咱时间的有限，所以咱有当时一寡诗了。咱即个是你的，即首这是即个是好写讲掠着想五角。无啦，这是我家己迄。我家己，我家己爱蒙蔽咱这相片伊透过一种 APP， 伊就会当有足侪种变化安尼啦。这是我家己写，你也着生活家己讲这个台语是足久无写诗啊，你也着生活家这个爱阁写诗安尼。才有一张，我敢毋是。对，即个即首好山顶来是我写的一首诗啦。伫咧牛仔条春天内底，伊有最后一节，伊内底有19条诗，嘛是19条歌。我有刻意去押韵，刻意去安排长短句。好山顶来，这是其中的一首，其中的一首。无确定，咱再搁转来看迄落听歌听你你唱的歌即摆咱搁继续即个赤坎楼的情批吼。好，来，安尼都会当先大小串一下大小转来听我唱这首《好山转来》啊，这是有经过，这是一个嘛是盟友啦伫咧面册熟识朋友伊叫我谱曲的，安尼阁有请因朋友编曲，带寄 demo 带来互我，我家己入去一个录音室一个朋友录音室内底入去录的，所以这首这条歌对啊，
伫个网络有咧流传，只是讲伊无算唱片啦。我有一寡参加一寡活动嘛，常常拢会献唱用即条歌互伊听安尼。安尼，逐个互逐个迄落拄啊好来啉一杯仔茶，听你来唱歌。是，休困一下，休喘一下安尼。好。你清唱就会使啊，还是你要放歌？放歌好啦，放歌好。即马无要紧即马先介答安尼。是。啊，毋过我即马正无你的档案的，我会记你有档案的。我拄则有迄个相片嘛，有迄个相片，你也试了就好啊。哦，迄个相片试落就好啊，嘿，试了就好啊，其中也试了就好啊。即个中甲试一下，毋是？就甲点一下，点一下，伊就会唱安尼。啊，试遮啦，嘿。对，凊彩试一下。就讲凊彩任何一个所在试了，伊声音就出来，就开始走啊。毋过无呢，啊是伫遮，我会记你。爱用滑鼠试的。迄个贵人，迄声音吼，就是你咧分享档案的时阵，你爱 allow，会当用 audio。你迄阵也准无安尼设的时阵吼，伊迄个声音袂走出来哦。哦好，啊无吼，咱即马吼先来看即个赤坎楼的情批，我哪来找较无？就是你分享的时阵，你爱分享讲会当用你 computer 的声音。哦好，无要紧，咱先继续即个赤坎楼的情批啦。我来，我等，我即马哪找较无？好，感麻烦你。是讲我伫个档案内底，我会是个。我会记你有迄落对啊。我有附一个。我有记你记落就有啊啦，是。无紧，你会用个先继续即个赤坎楼的情批好，赤坎楼情批是我的第二本诗集吼，第二本诗集是我人已经出家噶，2009年出家噶。我较从我进前就是，因为我当从伫以后我写的台语诗，做一集做起来。安尼，迄阵我台南市因当咧，文化局因，算咧申请，嘛算是种比赛啦吼。就是因有一个南台湾的作家作品集安尼，我用一首诗，用一本啊，伊这是规本的，用规本的迄阵佫袂晓拍电脑，我用手写稿，用手写讲寄去，结果有着选嘛，有着选伊讲爱一定爱电子档，我迄阵开始学电脑，差不多2009年的，我5月出监嘛，到年底时我开始学电脑，学拍字安尼。这首赤坎楼情批伊是100字，差不多将近100字啦。所以我甲内底甲列出一段，其中的一段。我咧写这首赤坎楼情批时，我有咧想象就讲，因为我安边人嘛，安边古堡我都熟个，我迄阵细个时阵咧行灶骹咧，咧行灶骹，直去。有一个传说啦，就讲安平古堡后壁迄个古井，有一个已经打去的古井啦，对吼。讲会当探去到赤坎楼，赤坎楼伊也嘛有一个安门井，但是讲即两个井，即两个古井是相通的，我从小就听即个传说个，我是讲，我甲赤坎楼甲安平古堡当作是一对精灵啦，赤坎楼是女性，安平古堡是男性。安平古堡拢伫讲伊个沙洲个外口，迄阵咧保护即个赤坎楼。迄阵伫咧台江内海，未有台江，迄阵佫有台江内海个时阵，因就是透过即个古井咧约会啦。了后是我比如讲经过将近400担嘛，咱台湾个历史，尤其是安平是上介早，地先讲伊阵就是对玉里门迄搭入来。所以汉文化的部分，拢安平算上介早府城嘛。我就是讲这400担的历史，我伫咧赤坎楼伊要写一张情批吼，安平古堡，伫咧内底，把这400担的历史，想要写入去伫咧内底安尼。这是我迄阵的构想当然嘛一定会用到赤坎楼伊内底一寡元素，甲安平古堡的元素，爱用一种。
算做甲这首诗写好内底有历史，也有情话，吼，就是男女之间的一寡情话，有历史、有情、有地理，安尼做一个结束安尼。所以伫咧中这段吼，中这段就是差不多拢讲到历史的部分，所以这个部分我来念一下安尼，你敢知影历史用一支无形的雕刻刀，甲我的八字一刀一刀刻深刻绕，地图骨骨仔拼成勒我的面型，台杆吞涂，无条杆沉底，已经是土角厝、白厝、白种点仔加路的天下。我也闻袂着你夜夜清新的香味，万秋的歌墙，结成绿色的露台。夜寒如冰，落霜的气息，透出400担落出来的声调。倒起的窗帘，用进口的防滑铺正。跳窗的岁月，用时代的虚伪补装。咱的大在地，对车爷的老城，练到衰败的破墙；对趴远的站壁，插入闪烁的霓虹灯。飞出的花衣，含拍牌的内里。虽然有高山碧溪守护清听，有黄鹤楼佛祖静香诵经，有魁星爷日夜扛架，有澎湖寺院朗朗的读册声，我犹原庆心，犹原孤单，孤单甲春长长的指，甲一双一双浪溜溜的骹腿，甜蜜的웃笑。这是其中的一段，内底有写到历史，嘛有写到咧少年安尼。好，咱继续看即个街头，台湾街也是即哦，有若是这是这首台湾假假是超过100纸，伊是超过100纸。迄阵我是讲，因为我安边人嘛，安边老街吼，伫咧阮迄阵，阮安边人讲市仔街啦。伫咧伊内底了，我是讲我要用一个什么角度去写我的故乡。就讲我即马，我这首诗的设计，就讲头仔一个广告线的，出来广告，开始甲迄个台湾街历史，就用广告的种开口讲出来。了后是我听广告的这个人，就是我这个本人，私人的本人又跳出来，我就是要走出来这条街。伊的一寡，算我自细汉到大汉的印象一道记伫伫个倒安尼。我所看到就是我下底用我内底吼，就是咱是用卡梅拉翕相机啊，一段就是翕一张相片，一段就是一个相片安尼。到尾做一个批判，就是用到即马台湾街就是延边老街，阁无列入咱古迹即个名册内底。是，我下底我有念几，伊内底有几首甲咱台湾老街较有牵连的一寡段落安尼。石站坑头，一丛老古情，吹2、3支打薄的手骨，伫夜雾中动动显。生命风恶甲空空，怨气真拼，风拼伫破败的野角。逆闪翘久的波骨，甲溪骹破相的年轮，冰花的树影飘来摇去，街巷的雪魂一阵一阵流泻，改掉换代的悲哀。三排的乌壳夫壁倒，铺4、5搭乌落木济的白条，用面皮算家己的八字。这线虫仔软骹尾偷看破空的壁膜，对一江霜风吹向厝尾顶，死硬硬的风狮爷做双气，他2、3个领导插头插耳，钻入去老丛仔，卖额赤雄伟的剑狮，人时伫门额。困探笑，伫石墙困探起，伫刀剑坪
困倒拍，喙角生生的剑尾，倒吊伫气角的年钱下骹。一身武人时代的后色白装，用飞出出的目睭角，向稳固的土角厝驶目尾。这是一种陪伴，就是古今啦，就是我细汉时阵所看到的，甲现主是台湾家，台湾家因互我看到种台湾家已经无像台湾家啊啦。我从细汉的时阵，即摆因为伊拓宽嘛，拓宽了后时阵就开始有一寡观光客要来，因社会用政府伊就是认为讲要互伊促进即个观光经济，所以即摆颠倒是去到拢延边老家人，拢毋是在地人，拢是外围的人民啦。伫遐咧趁钱嘛，是遐外围人民因未来说一间老家的厝安尼，都毋是在地人去趁钱啊。伫我印象中就对啊，真正目前延边老家就对，加2间是真正是在地，就一间烟台兴咧卖咸酸甜的，伊迄真正是100年老店，还有一间汉药店，汉药店安尼，即2间是真正是拢在地100年老店，剩下拢是外围入来的。所以我感觉讲即种到底即摆的老家甲较早的老家。即个台湾家是迄阵400-800年上界声音，为什么即摆拢无在地的人安尼？真的对家己一种批判啦，嘛是对政府一种批判，安尼。维修师是超过100桌，这是我写过，甲拄则迄首车口内前辈是唯一2首超过100桌，是。好，咱这个有10首的迄个祖诗吼，咱就是。死命就是，迄阵因为我受到黄南海老师的影响吼，所以因为伊一直咧关注弱势团体，比如讲有视障青梅视障者青梅，开始玻璃娃娃、罕见疾病类似这方面，因拢有去甲这个人集结起来，做一个合唱团，就去表演。所以这种对弱势的关怀，这种心性影响我足大啊！我想我会当替因遮人做啥物代志？我全部咧关，无我写互恁。我都找10个，这方面就弱势团体啦，开始用因的身心障碍这部分的人写出来。当然内底伊伫个每一首诗后壁就是拢写因的主题是啥物。我可能我是用倒一首咱过日子啊，咱办法，因为我内底有写青梅嘛，玻璃娃娃，还有瓷器啦，还有一个家暴受害妇女。这有一个食物人，食物人，食物人，我是讲我要用倒种角度去写，迄阵我就直接考量我家己啦，讲写诗就是咱讲你爱有一寡想象嘛，想象力嘛，还有一款观察力，一定爱比一般人观察力较幼弱。还有一种就是同理心，你若种你咧写诗，你若种，譬如讲你今仔要写山丘啊，对吧？你就爱想讲你，如果我是山丘的时阵，我用啥物心情去看这世界，安尼。所以我咧写首食物人的时阵，我就写讲，如果我是这个人的时阵，我会安怎去看这个世界？所以我是用第一人称来写，我就是倒伫病床迄个人安尼。我是后壁头仔就是用写一寡种伊的起头了，是我后壁用4个白笔落去写讲现主是伊这是袂定，伊倒伫个病床顶面，伊是啥物形态安尼？我来念这首啦我看咱迄个时间的关系咱这互读者家己来去看你的迄个欣赏你的册可能会搁较好。安尼真好。因为咱的迄个真济迄个可能迄个讲袂了咱即马先来看迄个内里的《花金菇》这本。好 ，OK。要读的部分较小等下开当互咱咧看进前，我先放你这条歌，看我用手机出来啊，我通个放无？好会使。就看卖啊咧啦。好。
毋知恁安尼有听着无？恁安尼敢有听着？咩？有。无。袂解清楚，无听着呢，无听着。袂解清楚。无要紧，安尼咱等下，咱先继续咱的迄个题目吼，继续伊的，因为伊今仔日载来的物件足澎湃，咱若是有时间才搁倒转来。即马已经进入到第3本册，就是来里仔的花金菇。伊其实伊逐本诗吼，我甲看拢足值得读的，读了搁想要搁读安尼。啊，伊即个较特殊，就是伊用三蛇的诗来呈现，佮甲伊进前迄个佫无共款。好，啊，请老师你来介绍你的三蛇诗。其实三蛇诗吼，三蛇诗伊是仿日本的俳句，来说，只是讲伊无575的限制，就算底歌啦。啊，这底歌我较早我嘛毋知，我是看到咱彭阳乾彭老师伊迄本《从台南卷》伫诗里，伊内底会上届尾拍，上届尾拍有一个葫芦母撒底歌。伊就是三蛇诗拢写台湾的代志。我印象上深的就是讲，柑仔店阿婆啊卖青春，就三蛇诗，即三蛇，又从对啊，我所看到，即摆的柑仔店叫阿婆咧卖尔嘛，即摆拢西门伊咧门开一堆啊，已经无柑仔店的物件，所以讲阿婆咧卖青春，我讲哇，这够好诶。我是讲，我嘛会当用即种三蛇诗的形式来写我内字，因为足侪题材会当写，毋是长诗就会当去表达。像都干脆我就三蛇诗，所以较有即系列的诗，中诗兴范，送一片刀仔片，将生命线过较长诶，像这我是讲，一个诗兴范，伊就要随时要叫人枪杀伊嘛是五嘛伊的性命。所以就讲，咱手片开就对啊藏文嘛、占文嘛，中即条咱有讲事业线、感情线、甲生命线，即个生命线讲较落来就当活较久啦。所以有时讲可能甲即条线画较长诶，可能加画挂无，就对迄个生命即个慢啦。而且伊讲。伊即片刀仔片可能毋偷藏，因为毕竟家内底是袂使有刀仔片嘛。这是现实的是安尼。但是讲事实上是安那，伊要慢即个生命，伊嘛是要用偷仔藏，伊袂当光明正大。这也算有一个两定的隐喻伫咧内底啦。所以首是诗兴范，下底早期范，怪小怪片，假鬼假怪。加到舞台剧第一男主角，讲早期番就是咧共骗嘛，骗钱也好，开始骗啥物尤其即马诈骗集团一堆，因即个早期番就是拢是咧共骗。加到内底咧，加到内底的犯人对即个主管因内底管理方式是毋是有认同？无条讲，大家拢认同，但讲伊嘛是爱去服从，虚与委蛇，所以加到内底。对遐中国讲的嘛是共款讲白贼话，所以即个早期番上我讲白贼话，伫个家内底，伊一定是第一男主角啊。讲规个家内底拢是伫遐咧骗，犯人骗即个管理员，无法度因为我咧关嘛，你讲的我一定要服从啊。但讲我敢真正是心甘情愿服从，毋是，是种坚强。中间番就是无穿裤的孤魂野鬼，连有眼光嘛走到利库骹。中间番伫个内里内底足个人缘，真正较无人要插因所以因为即个个人缘，所以有眼光是专门咧收即个孤魂野鬼的嘛。所以你即个无穿裤的孤魂野鬼，连有眼光你也死了后，应该爱甲伊收集恁即个灵魂，甲因超度，开始甲因管理即个孤魂野鬼的。连有眼讲伊嘛无想要管理，伊就无想要插恁即个中间番啦，所以伊嘛走到利库骹去安尼。就讲中间番伫内底是足个人缘，
是这种表达安尼尔。哦，啊，食大饭吼，灵魂哦，人车甲警车咧抽大束，20个种的夜婆做咧化修。伫个我迄阵的认知就对啊，因遮的食毒的吼，因条即世人走两条路通行啦，就是死亡，煮到死去，煮了煮到死去，哦，啊开始掠要来关，啊所以灵车就是咧关咧载死人，警车就是咧载犯人的，安尼，因即两台车就咧扭大束，就咧拔河扭大束，啊即摆因吸毒，用食毒贩吼因。外形，因个用目眶吼，拢较乌色寡，因为长期无咧困，所以因个形体看起来那蝙蝠夜婆。啊，夜婆因有一个器官就是吼，因那像因个耳啊，因咱拍出一种声波，吼啊拍着枪啊了，因有一个回讯灭来，所以夜婆伫暗时啊，伫做黑暗的所在，因共款袂去咧飞，袂去弄着壁，就是因为类似迄个雷达。即个种器官，啊，结果雷达故障去啊，所以伊就失去目标啊，失去目标的夜婆就是失去目标，即个哦，即搭食大饭安尼，伊嘛是伫咧化修，咱咧比赛拔河嘛，有大数，伊伫咧化修，就讲伊是倒咧化修，伊通听起来气力都无减无啊，哦，即伫咧迄阵，我想讲三刷就要表达一个即个什么番，哦，开始我定个题目，什么景，倒一个景。三座就爱用一个足简单的意象，互伊足深的表现出来，安尼。哦。好，多谢。啊，你请问即个夜婆，你对夜婆我哪真有研究的款哦？嘛毋是咧，这种夜婆是因为较早细汉捌学过啦，捌听过蝙蝠，伊拢有伊的耳仔嘛。这算基本知识，伊的耳仔吼，伊会拍出一个声波啦。啊，这个声波哦，大条壁伊会回传嘛。足紧的啦，伊迄算哦，啊所以伊半暝啊，暗时啊，伊拢伫个洞房间内底嘛，伊拢咧飞拢袂看着壁安尼，是。本知识我都是，我连这基本知识都毋知影，多谢老师的介绍。但是因为我这是在我印象中啊，我细汉那阵捌学过安尼啦，啊所以我用这个夜婆安尼，也用这个夜婆的意象安尼。哦，真好。下底也介绍是啊，即个佛像吼，佛像着我拄仔讲的内底拢是内底的犯人，甲即个中国讲的拢白插话嘛，安尼啊，所以就是佛像就是安啦，春落献气，伫脑珠仔射一人，吐出白沙。就讲恁即个中国讲的拢是献气啦，无毋对，我有咧听，但讲我惊伫咧脑珠仔查甫的喉结会崩射一人，我讲出来话变白沙，虚以为实。这我拄则讲，早期方就是因为安尼，就是无真心是咧听即个中官的话啦。啊，就是讲中官因内底中官也袂去教犯人，因做好做些无，因目前的家教的制度也是管无教，因只有管尔，把因管掉的，并无甲因教。一般有教就是讲外口的一寡。宗教团体有入去内底咧教安尼，教的部分，所以讲管教人员嘛，足奇怪，管教人员，啊你有管你也无教，所以所以我开始写一寡底诗啊，来做一个考试啦，种下骹即首视察，每一当啊像地检署甲法务部，因会派中官来教巡视啦，咧巡视。啊，咧巡视的时阵，我就看到吼，后壁吼，就对一阵，比如电学长啦、科长啦，足大官拢伫咧，碰时拢看袂着因个人，伫咧即间一定会对伫咧即个，比如讲地检署的检察官，后壁安尼，互咧做个巡视。啊，了后阵，阮前一工就爱，就爱洗涂骹啦，就爱，环境爱变扫到足清气。啊，伊讲佫特别佫毋免做工课，就是咧等即个中官来甲阮看安尼。所以我讲啊，这因中我看着都毋是真实的加工的物件嘛，因看着是阮做一工做出来。所以我这视察我有写笑花啦，无门的麻叶暗喙跪地，这咧写阮犯人啊，犯人无门啊暗喙跪地，青山的狗啊，吐气摇尾，五红望水，望水。
这是一种咧考试。我会记得王金文牧师吼，拢过身几啊冬啊，伊看即首的时阵吼，伊也感觉介好耍。伊讲伊这是用一种妄解的手路，用一种妄解的手路咧写这家家内底，而这中官安尼，就是后果变较大的官就后壁对一条狗啊，安尼，这个狗仔拢穿衫，算做一种考试啦，咧甲因考试。这内底这个物件袂当发表诶，这个物件是我出到了才会当发表。伊斗袂出去啊！我若要斗，我拢爱经过检查嘛，安尼，该是毋是啦？所以这本内底会经过是我出到的第二档一接起来，安尼内底全部我收集120首的三段诗安尼，内底会经过。下底我就是讲我过来讲这个罗盘就好啊吼。罗盘毋通开灯，黑暗当咧市冷。家个伊个罗盘内底吼，其讲凡人因同款有咧做歹代志，所以讲因做就毋是违法，伊只是违规违规的代志尔，无违法啦吼。比如讲还有人咧搏缴啊，还有人咧车你啊，安尼，我就是讲做一寡降规无用稳的代志，同款有啦。所以罗盘内底你毋好开灯你若开灯了，你就看到黑暗还有咧市冷，还在哺乳，黑暗还有伫遐咧生囝安尼，同款继续，毋是讲伫外口做歹代志会黑暗，伫咧家家内底，伫咧下班内底，有人也同款有咧做歹代志，这是做是都毋是讲违法的啦，就是违规的代志安尼尔，这个部我就讲到遮啦，后壁这种慢慢伊这算是一个我咧写家家个解剖啦，解剖学啦解剖，我拢当写10首，这首也记去参加，但迄阵台中是叫大墩文学奖，我着加作安尼。我较爱看的是我对头爱讲，互爸爸个中，互你袂看一皇帝老爸住伫遮。就讲因这做用家家伊个美语之间迄种威严性，种威严，比皇帝较大。皇帝老爸是伊住伫遮，所以你袂使黑白甲看。确实咯，伫咧阮内底阮袂当目睭直直看中官袂当。一般阮头拢爱夹夹，袂当直接看中官安尼。下底有一个喙喙个部分是空洞个毛仔下底，一支对外无锁。一支对内配喙烂，这个用这个喙就讲这个官嘛，咱写这个做官的官，伊下底就2支喙嘛，滴一点毛啊，我就是用这字来甲拆，来甲拆开，就是伊内底家家伊就滴一点空洞的毛啊，伊个喙是安那，伊就有2支喙嘛，一支对外无锁，就讲阮内底管理方式拢是做民主、做自由的安尼。来讲，伊另外一支喙是对阮内底咧配喙烂，这嘛是一种考试啦。我大部分看三段式的部分，我拢写一寡，尤其是这制度的部分，我拢写考试的部分。OK， 安尼，好，安尼，这个部分我同阮读到遮就好啦。开始讲拄着，看是小等者看有一寡听众，以后想要读我的诗的时阵伊较来看卖啊，安尼。好，咱搁最后一本是开始食米。记字开始食字食米啊。食字，食字第7音食字，伊名讲的，我这本是我旧年出的啦，就是我这本算作是我2009年出到了开始写的诗，到2当前的一集，拢总11当。这11当我写一本诗尔，写一本诗集，内底拢总我捡66首，我记是66首，就是出到了生活啦，开始环境拢时间性会较短，嘛压力也较侪啦，所以写诗的量就减少。写到我这个感动，我家己一直对我家己有一个心内话，讲我已经有得过遐侪文学奖啊，我即摆咧，我歌边搁咧写诗就对了。
我是想讲，我随落笔，要发表的诗就对啊。我爱，咩讲？我爱对得起我歌配言这3字，这是我对我家己的自我要求。所以伫咧出稿了后，写的诗拢会特别较去斟酌。所以讲诗的量无济，讲质会比进前3本搁较悬小可啊。这首记忆开始食字，就是咧写我甲阮外公的一寡互动，咧写阮外公安尼。阮外公是安平人嘛吼，所以阮妈妈迄边的是安平人，阮爸爸是罗德人，高雄罗德人。就讲我跟阮爸爸迄边是无亲啦，我伫咧台南，拢伫安平，我伫安平大汉，安尼。这首讲我赶快要念，这首介长啦。咱念一页就好啊。重点，念重点吼，其讲，因为我伫写每一个阶段内，对我自细汉到阮大汉安尼，无我对我出世迄当好无？我出世迄当迄当永霜，清清的腰脊骨，粗粗的手提皮，几顺旧年盛开风的条纹，甲竹牌啊读做时阵，报头是你，无吼，报头是你讨海掠鱼的背景，乌白相片，安眠感是你上漂泊的象征。这是我出世迄当，来就讲我个囡仔的时阵，我会晓掠田螺的时阵，就是迄阵囡仔较会耍田螺嘛。你是我上见到的亲像，甲我海对陆上的天顶尾，风吹口关我的笑声，南洋台啊、乌漆啊、金线莲，拢伫竹牌仔的溪壳仔内，陪我听你讲古早的故事。这个囡仔时阵，既然这你甲拍过后一页。这个是。对，后一页，后一页就是阮阿公因老啊，当你腰脊骨弯草枝条啊，是我长兴拍篮球的年岁。迄阵我是读高中的嘛，我的条子甲你的白内障，拄好是城市甲庄脚的距离。伫新型的7-114号链顶，我找无一条会当耍米烧厝的巷仔。找无会当耍珠仔的后尾埕，找无转一个弯就买着机仔边的柑仔店。这是迄阵我读高中的时阵来。讲你倒落去迄当，迄阵我拄做兵转啊，就差不多要去做兵迄阵啦，就是拄毕业，讲你倒落去迄当，王家烧扒是我照3顿写的熟题。我袂去吃厝埕的红心芭乐外甜，我袂去吃安平古堡青仔脚你行棋的目神，我袂去吃西屯当时拆做茶裤，我袂去吃祖厝当时变做青仔脚当装饰。即摆阮阿公因的祖厝已经卖互青仔脚当装饰做天车座安尼，所以我有时转去安平看到这，我就介共看安尼。上尾段我第讲我咧想阮阿公嘛，其讲应该是上尾段爱做伫上头前对，是讲我甲伊用一个倒装句的写法，悠悠润润的虚线，对溪底海对深岛的安平港，镜头小可点淡，记忆开始食字啊，即个讲是爱对这段是第一段，安尼，较开始讲我的所有记忆。就讲我用倒转句的方式，安尼，所以用即个上尾段，较做一个，用修饰伊的高调啦，伊的结尾安尼，是这首诗是着介大的评价伊是台南文学奖的用台语诗的第1名所以我会伫咧我的诗集内底，我用这首诗的诗名来当作用我这首诗集的批名安尼，是。这首是这本记忆开始食字吼，伊内底吼，大部分拢是伊有分几啊种咱生态中，第一集就是吊顶诗，就是我这11当所得的文学奖的作品，第二集就是讲故事，就是这11当去比赛无得的作品，
啊，我条工要甲你出来就讲，因为嘛是有人咧甲我讲吼，啊你无对你搁困一顿啊，你过转冬，吼过转年过去比，反正就对啊。有其中内底也是有，啊只是讲我感觉讲啊，即搭过去比也袂对，所以我也咧出来，卖当互人互这读者因看嘛，这讲故事写讲会比着电视较歹，互人去做一个评价安尼啦。啊尾手就是共款有一个。譬如讲三方联社吼，这是一个社团，因逐礼拜联社，啊，搁一个我出国了，有实在一个女朋友，伊是一个舞蹈家，咧教国际标准舞的舞蹈家吼，啊，对伊迄种拄熟悉的，啊，一寡情诗就对，咱短啊，咱差10纸左右安尼，短啊，上尾就就是人生诗，就是掠即搭以外。一寡较人生的诗就对了。啊，即种即本诗集吼，我对即本诗集要求足侪啦。其讲我即11当写毋拿车啦，只讲诗集无共，我拢甲伊拆掉啊，拢甲伊拆掉。啊，另外的诗就是，比如讲我对个最近即2当钓的诗，钓的文学奖的诗啦。有钓着4首2020，2020年我钓4个文学奖，啊2011我钓1个，啊结果就是旧年有钓的即个嘛是我前年写的诗，啊我颠倒安尼，所以照你讲就对啊，我是旧年甲今年我拢无写诗去比赛，最主要是讲我是讲啊，留一寡机会互新人，啊嘛是想讲，因为我开始咧开课嘛，啊是互这学生去比看卖啊，啊我家己就填落，因为我搁落去写着反正名额，我着抢着一个名额，我希望讲有机会会当让阮这学生去比看卖啊，啊袂歹啦，我即马教今年所教有2个学生吼，2个拢钓两个文学奖，一个钓2个啊对。一个钓2个文学奖，啊有2个，拢总钓4个文学奖，所以我算介安慰啦，介甘心安尼，希望讲搁有新的台语诗会写出来，有好诗会当互会当做一个传承安尼。OK。咱今仔日真感谢迄个碧英老师，伊甲咱介绍伊即四本诗集，实在拢足精彩，我拢有甲详细甲看吼。啊，等下咱甲时间留互即个逐个想要来对你有搁较认捌的遮个诗的内容来 Q&A。啊，要 Q&A 进前呢，郭老师伊遮搁有即个迄落。开班咧，迄落我听夏米老师伊呢，伊特别有去甲即个郭老师上2摆的即个伊安怎写诗创作，伊讲伊甲上2摆哦，伊上2摆伊发觉讲伊咧教的即个诗吼，有足特殊的迄落用动词啦，这是伊甲阮讲的啦，嘿，特地去上安尼啦伊即马才11月，还阁有哪有要阁开班啦？若逐个读了，今仔日甲欣赏了，伊的册你若有看，你阁想要阁去迄落会当参考伊即个迄落报名的即个报名单吼。连即个夏米老师都有安尼讲吼，我想应该是真精彩啦嘿。咱即马吼咱会当先来开放 Q&A 吼，我咧 Q&A 时阵，我相信嘛是足精彩的吼。咱基本上 Q&A 是会当到12点哦。每一个人拢会当简单来发问，请来甲即个碧英老师对谈啦。我感觉即个段时间嘛是非常的重要吼。咱即马我着先甲遮个镜头先甲切倒转来吼。即马看是啥物人吼？咱是毋是先请单瑞老师甲咱讲几句啊？甲咱讲一下嘿。
歹势吼，我先开一个头好了吼。啊，第一吼，我感觉迄个郭先生吼，今仔日都甲咱讲的吼，表示一个实在是表示讲咱即个母语的效应，母语文学的效应吼。啊，我相信吼，郭先生来用华语来写吼，可能袂当得到像即款的境界出来吼。是，然后佮加强我对即个母语文学即个母语的即个效应，我继续有，我感觉讲这实在是足正确啊！母语实在是文学的即个上重要的元素吼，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吼，毕竟遐即个诗吼，互我想到林庄元的诗啊。我感觉讲迄个。中央线的对。嘿，中原线大家拢知啦吼。我感觉讲伫足侪方面吼，足像中原线的诗啦吼，也是讲中原线是成必应的诗啦吼，拢会使讲啦吼。但是，我成语啦，我成语啦，你算后辈啦吼。但是吼，有一点较明显的差别吼，就是中原诗叫做粗线条啦，哦，叫做粗朴安尼吼，啊。互人感觉是安尼啦，必应遐诶诗吼，叫做幼罗啦，多谢。哦，拢足水开哦，所以这有逐个对诗有趣味诶吼，小可甲摕出来比较者，白白咧写赤感63岁吼，拢迄个味拢无啥相，但是也有足相像诶所在，这互我实在是足意外诶欢喜哦，搁过来吼，咱来讲几句啊，安怎必应的诗，安怎幼路吼，安怎水开啦吼。我来念几句啊，互大家听看觅特别吼。先来念几句啊，互大家即个滋味搁甲放到头壳内，搁甲转几遍啦吼。迄个滋味会出来吼。我来念几句啊啦吼。比如讲啦吼，因为讲着种。一只仙童啊，软骹尾咧偷看，吼，这足白话，但是吼，足水气足幼路的，吼，我会当想象讲，来用即句来写带，我咧写小说咧写讲即，吼，仙童啊安怎吼，这足水气的字句，吼，过来，吼。三座诗啦吼，困眠吼，困眠，甲脱开的享受，搁灯坎好势，有够寒，这皮皮带的脚链，吼，这嘛是足幼路。你写讲伫家伙内面暗时灯关了，开始咧困的时阵吼，带甲脱开的享受。甲电甲看好势吼，你足幼路啦吼，过来即个开始食字吼，记字开始食字吼，我本来无啥了解，看毕竟遐今仔日介绍诗吼，才知影迄内底吼实在是真水气。我看我念啦，上尾2句，枕头小可叮当，记字开始咧食字，吼。讲安怎要想起一项代志？即个枕头咧叮当，就是讲迄个字咧叮当安尼，吼，才互你了解讲安怎是记字开始咧食字，足水气的比例啦，吼，这是咧介绍即个必应遐诗句吼，逐个啦囥到头壳内，佮甲说几摆，加念几摆啊吼，迄个滋味拢会出来吼，佮过来。必应遐有家己介绍，讲有一首诗是即个介绍是伊的即个做写诗的风格，即个会改变的发觉的所在吼。这首诗叫做《是上老张暗的梦》吼。我足同意必应遐讲法。这首诗确实是诗发觉吼，
的一个例做例的诗啦，吼，亲像讲吼，伊开始讲壁角的挂钟，无聊甲拄久，吼，一盒青翠的饭，吼，出过目尾，未落地进前就转红，吼，头仔两句，写迄个诗情咧无聊，时间有影过，尾啊真紧出一个目尾，一盒饭转红去，伊遮佫特别。一盒青翠的饭，吼，毋是一盒青翠的饭盒，吼，这气味就拢完全无共啊！这拢是写诗的手路啦，吼。所以我是跟同意讲，这首诗真要紧，真重要。要学诗的人吼，这首诗会使加读几摆，吼。过来，我头壳内有一个问题讲。毕竟遐咧教写诗是要安怎教？教小说较简单，教诗实在是足困难。我想吼，可能写诗有几个啊美角啦吼。第一就是即个音乐啦，吼，咱台语的即个话剧的音乐，即个爱注重，吼。第二吼，我看卖，即个是字词爱丰富。拄则有人讲，下面咧批评讲，毕竟遐即个伊课内吼，迄个动词足丰富，这足要紧，就是你的字词爱丰富，才会当随时找到适合的迄个音节、适合的所在，迄个声调适合的所在，迄个景致适合的所在，所以你词爱足丰富，第三你爱真丰富的即个联想，两项无共的代志，你会当甲斗甲足水贵，斗甲人感觉讲实在有关系，吼。我是初想讲，即几项可能真要紧，吼。凊彩安尼讲啊，吼，歹势，多谢大家，多谢毕永兄。咱今日吼，邀请何信涵特别来迄个对碧英老师伊的文学性来讲几句啊吼，伊一开始就提早来啊吼我头起先是叫信涵老师去教教，结果是我家己记了毋对去。无。是各位啦即个我即个佩英兄各位啦其实我想大家就准以前无听过、无看过佩英兄的写的诗啦，我听佩英兄安尼吟几首以后我想应该是真感动才对啦，应该大家拢会感觉到讲，哇，这个用词会精准啦，这音就是迄个音乐性啦，也是讲伊的就是内底包括伊的 tempo 啦，就是节奏啦，tempo 就是节奏，包括伊的迄个内涵啦，伊的联想啦，这个我想大家拢会当真深的感受。佮头拄陈雷兄吴医师已经甲迄个真侪重点拢已经解说甲足清楚的点互大家啦。其实我嘛是想要讲即个头拄吴医师讲的迄个足重要的啦，就是讲迄个你的词，一个作家你的词有够济无？因为写作就是一个选择啦。写作就安怎是一个选择咧？就是讲我要表达即个物件我会当讲来，我会当讲请用餐，我会当讲来食饭我会当讲摕去孝歌啦摕去孝啦就是讲无共款的无共款的意思去表现共一种代志。其实伊主要意思是共款，但是伊附加的意义，也是讲伊表现出来迄个情绪，到底你有赞同还是反对？有表现出什么款的感觉？迄是会差真济。你的意思若无够丰富，你的近义词就是差不多意思的词，无够济时，你的选择就真有限，所以你的诗就袂精彩。因为有当时差一开你就感觉
意思是真好，诗甲毋是诗，拢共款会当表达共款的意思啊。像讲咱会当用诗表示讲我爱一个人，但是嘛会当用毋是诗的方式去讲我爱一个人，咱差伫倒位，就是差伫迄种诗的感觉。这内底语术的选择，像头拄迄个单位兄讲的，这非常非常重要安尼啦。因为吴医师嘛是我敬佩的一个文人啊，所以伊真正是点着迄个物件。过来，所以这就是第一，就是伊思虑量丰富。而且第二就是讲，你的思虑有够丰富以外以后啦，第二点要安怎？第二点就是你的迄个啥，你的对语感，就是你的语感。好，你有足侪词好选，但是你要安怎决定？你要选倒一个词？爱看起来什么物件？第一就是语义嘛，就是你这个啥诗用这个词放伫遮，你的语义有完整无安尼，还是有适当无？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就是讲规个念起来，迄个节奏感有 OK 无？所以叫做节奏感，诗感毋是诗啊，就无一定押韵才是诗嘛，嘛无一定讲逐句爱写平长，安尼这是迄是古诗啦，传统的诗。但是即卖的诗，现代诗啊，并无一定爱押韵，嘛无一定爱有啥物款的技巧嘛，一定爱用的技巧无嘛，现代诗无在你用的。但是其实诗感毋是诗，就是有一个内在的韵律。就是内在节奏安尼，你念起来迄个感觉就无共。OK， 近义词，咱头先讲近义词，伊有可能是2字，有可能是3字，可能是5字，对吧？就是讲共一个词，共一个意思啦。但是你可能会当用2字的词去表达，用一个3字的词去表达，5字的词去表达。但是迄念起来，你的 tempo， 你的节奏拢会无共款，无共款的。所以诗人啊，伊除了思虑爱真丰富以外啦，过来就是伊的语感爱强，伊爱感觉，伊无一定讲会出啥物道理，但是伊爱感觉会出讲用这的物件是上适合的安尼，所以伊用起来规个 tempo， 规个语义会上到达、上水安尼，上符合迄个诗的要呈现的感觉。所以这是一个啦第三个就是嘛是头拄其实吴医师已经有讲出来，就是讲想象力啦，迄个想象力安尼你想象力有足侪方面的啦一个方面就是讲连结啦这个咱讲比如啦，甲上灯有啥物无共？比如甲上灯啦比如就是讲这两个物件有一个共同的部分，有无共的部分。亲像咱举一个较接举的例，就是阿母的目睭亲像天顶的星嘛。是安怎阿母的目睭会当比如做天顶的星？因为阿母的目睭嘛，暗时光光，伫电火切条也光光，迄就是囡仔一个红婴仔倒伫红婴仔的面床顶啦咧看面顶，看面顶看到因阿母咧看伊。阿母咧看伊迄当做阿母的目睭光光，就亲像天顶的星有无？伊甲天顶的星共款，第一拢是伫迄个婴仔的面顶，第二咧，伊拢是会发光的物件咧，圆圆咧所以那比如就是有共同的部分，才摕来比如。若上灯就是无一定，就是华语讲象征啦就是无一定爱有共同的部分。像讲咱定用婚教来比如和平，但是婚教甲和平事实上是无关系的嘛。迄是因为咱的文化，咱甲伊规定讲婚教代表和平，还是讲咱用法国的国旗自由、平等、博爱。自由、平等、博爱，蓝色、白色、红色，但事实上，这三色甲迄三种感觉是无关系的，对吧？但是是安怎会当摕无共款的物件来象征？迄背后就是文化的原因啦。因为你的文化甲伊规定安尼嘛，你一定是文化，所以这物件拢诗人对这物件爱掌握甲足精准的啦。所以其实会晓写诗、会晓写文学的人拢是。语感足好，思虑阁足丰富，伊对即个语言的掌握度拢足悬。但是搁较厉害的啥物件？我感觉佩英兄上厉害一点，上值得我感动的啦，就是讲毋是值得我感动，就是我上感动的啦。我看着上感动，就是伊家己是一个作家以后，伊阁要成做一个老诗人，去教大家安怎写。对吧但是这个物件无简单啦，这个物件无简单，因为你等于讲像头拄佩英兄讲的，伊放弃家己去比赛
你若要去比赛，伊就凊彩就会当得名嘛吼，就照过去迄几年的经验，伊定来得名。但是啊吼，伊即马放弃伊家己比赛的去比赛，伊去牵教别人，就是伊培养后续台语文学的创作者吼互因会当去比赛安尼。我感觉这我真感动啦，我真感动，嘛真需要，因为一个文学若要兴啦，像我台语文学若要兴，伊一定袂当电讲，台语文学若要兴，有几支大条一定是真需要的，有几个足够写的大条一定足需要。但是除了迄几支大条以外，爱有新的人一直加入，安尼即个文学的园地才会愈来愈丰富。才袂讲啊吼，有几支大条有名的作家，但是除了即几个有名的作家以外，就拢无啊。安尼即个文学袂丰富嘛，袂丰富。所以譬如遐吼，伊会当来。教新的人，甲伊的经验传授落去，传授落去，我感觉这是足互我感动的代志。嘛，我想啦，这啊甲伊家己写甲足厉害，甲教会当教出一寡，教出足侪人，愈来愈侪人，然后愈来愈侪人愿意投入台语的文学。我感觉这两件代志，其实对台语文学的发展来讲是变啊重要的，而且这是。我感觉譬如遐教了嘛真成功啦，伊迄个台语史的课教了嘛真成功，所以真感动啦。今日真欢喜，搁伫阮实在是识足侪年的朋友啊啦，今日会当搁伫遮开讲，我嘛感觉真欢喜安尼，感谢咱的桂兰姐的主持嘛，梁光兄的邀请，陈瑞兄的评审安尼，感谢嘿。真正。足感谢信涵老师，我甲邀请伊随讲好安尼吼，伊拄则在咧讲即个传承即个重要性，我嘛是感觉实在是非常的重要。其实夏美老师伊讲伊去上两节课，伊去甲上2摆，就是讲伊第一遍开有去上，第2摆去上伊嘛有去，伊当然就是有肯定伊的。伊咧安怎教，伊的诗的内容。第2点就是讲，伊原来要甲徛伫赞助的即个精神内底，因为一个作者真正是咱行算讲你若行入即个文学界、艺术界，这是一条足孤单的路，除非你有正直的正业，无迄是真困难，拢是需要大家互相斗相共我感觉咱的梁光兄吼，伊是一个足伟大的背后的推设者，这赞助伊会当办即个平台，迄伫背后做介济工课无。咱即马用咧请梁光兄为咱来甲咱讲几句话无？迄个毋通安尼讲啦即个平台是咱大家的迄个咧。足侪人咧出力今仔日第一遍机会看到迄个飞行兄你咧讲的遐一寡代志，我嘛是台南人，所以讲着车坎楼安平古堡佫摕着感情安尼，不时听着迄个黄南海朴树因为我早伊台南即个艺术界，我知影伊不时咧举办迄个合唱团的演唱会一直无机会和伊熟悉所以听着即个名感觉足亲切，佫听着黄宗元则黄景莲，所以遮老朋友的名咧规个拢浮出来讲其实我是文学的外行人啦毋过我伫遐咧欣赏你的诗我发觉讲你的语词毋是敢若动词啦就是讲其他要形容、要写实的遐个语词我足侪我拢袂晓甚至讲有时你若用迄个汉字，你甲写出来，我读煞读毋知影讲到底迄个音要安怎读所以我是讲，若讲要互伊搁较大众化会检测你迄个罗马拼音的部分看是白话字也好，还是讲用汉字搁甲注音。也好，安尼可能要欣赏的迄个群会搁较快佫有关即个你讲押韵和无押韵的问题
其实我是真同意讲，到一个程度，诗吼是一个要怎讲，就是迄个图像的一种意境的传播啦吼。啊，另外一个部分原来是一个音乐性的吼，所以上好的就是讲两项拢有吼，等于一个音乐性也有吼，啊伊用迄个图像安尼即种互产生意境吼，透过写实咱头壳来看到迄个实际物件，产生意象。啊，若讲个音乐性也有吼，啊个迄个图像也有吼，安尼会搁较精彩，会诚精彩。啊，我感觉讲哦，你实在是你的观察力吼、想象力吼，实在是真正的好啦吼。我遮无你的迄个诗本吼，若有机会吼，搁去台湾吼，我一定买你的诗本倒来慢慢欣赏吼。啊，其实我要欣赏你的诗，有爱爱有迄款会当静心安尼静落来吼。啊，亲像现代人吼，像阮即摆咧读文章，拢干若读迄个 headline 吼，啊一个安尼吸收知识了，啊无静落来，讲安尼欣赏迄个意境。啊，好甲再讲吼，今仔日有即个单位吼，单位遐吼，啊，我感觉伊的评论吼，足尔嘿，足尔互我得到诚大的好处啦吼。你若无了解部分，原来遮个诗句吼，会当用安尼来欣赏啦吼。啊，这我想着讲，照我所知吼，伫迄个美国吼咧教艺术啦吼，做迄个美术老师，做艺术老师吼。伊其实是毋是伫遐咧教人安怎画安怎画吼，上重要是伫迄个后壁迄个评论啦。啊，迄个评论吼爱拄啊好，啊有时佫评论足咸的吼，所以有时听伊讲一寡读艺术迄个学生吼，我去互迄个老师咧评论啊，拢转来拢安尼摸咧哭啊。啊，所以咧评论啊拄啊好，吼，会当掠着迄个作品的精神，啊，实在是无简单吼。啊，好佳在咱即个论坛内面吼，啊，有一位咱的即个文学的前辈吼，啊，伊毋来干会当创作，我感觉伊的评论其实实在是嘛相当会好吼。我用安尼简单吼，甲大家报告。感谢梁光兄吼，因为事实上吼，我咧阅读迄个碧英老师伊的诗的时候，我嘛是有你迄个感觉，就是讲，伊这汉字有诶嘛是真正是念无啦吼。啊，毋过我知影讲，因遮诶要比赛诶人有一个困难诶点，就是因为即摆你若是要出去比赛，还是要教做老师诶吼，你一定拢爱照即个体制去行，所以这是因诶困难。啊，无碧英兄伊诶白话字嘛是足强诶啊，嘿，我平常时咧甲伊联络拢是用白话字，我介少咧甲伊迄落写汉字啦。伊诶白话字足强诶啊，嘿啊。确实因为体制内的关系吼，诚做讲，即马任何的时刊差不多拢爱转汉啊，教一寡迄落一寡迄落罗马拼音安尼，比率偌济安尼会使一啦。即马可能敢若台文正线较无较严格，伊着输在你安怎。你要转汉转罗，啊是要迄落汉罗书在你要用偌济比率，伊也无去甲你管。啊，其他的时间渐渐拢对着这体制内的即个体制咧迄落，这是目前的悲哀啦嘿。啊，毋过真正我感觉讲，碧英兄伊的一寡词，若是会当甲伊改做即个拼罗马字来读吼，会阁愈顺嘿。这是我个人咧读的感觉，因为事实上我嘛是文学的外行人啦，我可能还阁比梁光兄阁较了，阁较反正阁较迄落吼。啊，我是凭着讲我是来做志工的心态安尼啦，啊，着人讲吼，遮着欠一个亏，需要人来迄落吼。啊，我嘛是甲逐个斗迄落，我是讲教这
若教讲台语，咱会当进一个，咱着暗时也袂晓教，也袂晓读，也袂晓欣赏，也袂晓啥，都拢袂晓。啊无，咱直接来联络一寡人，检采抑阁会当学习，甲恁遮的前辈安尼学习一寡遮的文学。人讲迄个混一下导游嘛好，敢若搁下当嘛是敢若是逐个放弃安尼啦。赞成老师有野手，你爱互赞成老师。我有老时间要互赞成老师嘿，我即马就是迄落因为佩英老师伊的声音本来就好，所以拄啊迄条歌吼是伊家己唱的。我即马放看卖啊，赞成老师你搁小等者，若是袂成功吼，则迄落，我即马直接甲放迄落听看卖啊咧。恁安尼有听着无？几来对，我甲你讲，你无对迄个 computer， 你直接拍，你用手机啊放，迄个效果袂好啦。我无用手机呢，我是用迄个电脑呢。啊，你有开迄个 audio 要分享？我无开 audio， 我干若是讲听伊的声音就好。你先啦。心头，我看那的青草里头，我心飘飘，随风飘。爱国杯，
好，啊，咱即马请李占先，拄仔迄歌是迄个碧莹老师伊家己唱的吼。啊，我头起先第一遍听时，我叫是迄个叫做洪英雄咧唱的。啊，伊讲毋是，迄是伊家己唱的。啊，是歌声也真正好。啊，咱即马请李占先老师吼，伊有影等足久的吼，因为今仔日我相信要举手的人有影真济啦吼。好来，李占先老师。碧莹老师多谢吼，啊，今仔日多谢。迄个刚才有来啦，啊，听你迄个精彩的款迄个吟诗吼，啊，你的人生啊经验真丰富吼，啊，我特别欣赏就是讲你伫农仔内迄段日子吼，啊，有法度农仔会来啊产生一个文化，这是足珍贵的一个经验吼。啊，我就想着讲一个故事，就是咱台湾有一个叫洪瑞林画家吼，迄人阵啊战后的时阵，伊的西洋画吼，拢卖出去，因为迄人阵啊国民党讲迄个水墨画则是国画啦，啊，所以则无头路。啊，加在有一个先辈画家叫做叶昌怀吼，啊，因兜伫开炭矿，啊，叫伊去遐食头路做管理员。啊，伊有甲讲过，你会用的时阵哦，做你入去炭坑内面哦，去画图拢会使啊。啊，伊后世人啊，拢伫炭坑内面啊，伫遐画图。啊，伊用一支炭笔吼，伫白纸顶头画出来炭坑的工人做工课的情形安尼，迄款迄个无奈啊，迄个拍拼生存，啊，搁伊咧身躯顶的线条安尼，啊，就是用白纸顶头用炭笔出来，啊，伊则变做一个足出名的一个工人画家，甲世界即个mirror，甲一个工人的画家拢同级的，啊，就是讲伊有即个炭坑的经验啊，这是特别珍贵的吼，别人无。啊，你伫款迄个农仔内吼，这也是文学家无的经验啊，这是你上珍贵的。啊，我拄仔看你吟迄个诗，我就感觉讲咧，炭坑迄个家业内面啊，就敢若炭坑内面迄个文学啊，啊，我感觉听了到真欢喜啊咧，真特殊唯一的安尼吼，这是我要甲你分享哦，多谢你，多谢你讲。啊，即马，嘿，即马毋知阁有啥物人要来甲咱教碧莹老师迄落。我来讲一来，即个吼，无先互地味讲好无？好，即马阁有一个林地美老师吼，啊，你着梁光兄先请讲。我先刷迄个赞成老师的话讲落去好啦吼。其实你毋知捌读过即本册啊无？你咧讲看金星，叫做一枝草一点露吼。啊，即本册是伫迄个2001年出版的。啊，伊的写作是一个牧师，伊关伫迄个加州的加到要到20冬，哈。啊，伊其实伫台湾通信内底作者遐个文章是伊用笔名写的，吼。所以是今仔日我咧听碧莹兄你咧分享，我感觉你一点互我真敬佩，就是讲你足勇敢去面对你的过去，吼。啊，你嘛无你安尼感觉足勇敢，我感觉你安尼起来应该是变做讲，互一寡安尼伫人生的即个旅程的中间，吼啊，因为一寡遭遇、一寡不幸啊去拄着啊，所以产生安尼志教，感觉讲爱入去家落内面。啊，但是你勇敢去来面对，我是感觉讲你遮个经历吼，会当成做足侪人的鼓励。而且我感觉你遮个经历，互你的视野吼，会比别人搁较宽，吼。所以是我是要，吼啊伊即本诗伊头前吼，伊足侪人个写书啦吼，足侪教会界的即个牧长，包括罗英光啦吼，啊阮兄哥郑良伟嘛有甲写吼，啊搁即个
这而且迄个福音教会的牧长吼，嘛有甲写。啊，伊写我感觉伊上互我感动的是伊的词，伊的头前，伊个手法长吼，我甲讲一个大概就好啦吼。伊讲虽然我毋是一个音乐家吼，袂当唱出诚好听的歌吼，啊虽然我毋是一个美术家，我袂当画诚水的图吼，啊虽然我毋是舞蹈家，袂当跳舞互人看吼，啊我其实我是一个关于音乐的凡人。我每一日看到拢是一寡足恶俗的代志，厝边隔壁拢是车辆画风吼，啊拢是安尼。虽然关伫家乐内面，啊，搁要互相要安尼来欺负安尼吼，总是伫即种的环境吼，互我游玩会当将我伫人生内底，伫这遮有限的内底所看到的水，一项一项甲写落来，啊，所以。这本册就是伊伫迄个环境的内面，甲伊看到吼，看到世间的水吼，啊，甲写落来。啊，其实这本册是委托这个前卫出版社来出版的吼。啊，原来咧设计这个封面的人吼，伊看到世间的水吼，伊去甲伊画一百讲迄个山水画啦吼，足水的水吼。我听看即个无好。伊咧世间的水是咧讲即个人情的水啊，吼啊，所以伊改用即个两个囡仔吼，向前行吼，啊，看到迄个这是世间的水，毋是咧讲山水的水，是咧讲即个人情世事吼的水啊，吼。啊，我嘛感觉咱台湾的社会即摆嘛讲对即个精神人吼，有较宽容的即个包容的力吼。啊，即点我嘛感觉讲为咱台语社会，介绍咱台语社会吼，啊，安尼会当逐个安尼，安尼无计较，咱会过去吼。啊，其实咱每一个人吼，每一个人拢有诚无爱互人知影的过去啊吼。啊是有诶较不幸，咱无爱知影的过去，拢互知影去，吼。啊，若拢互知影去遮。啊，免来面对吼，啊，所以我是感觉讲，若一个较成熟的社会，应该是看现在吼，啊，看将来，哦，感谢迄个毕竟兄今仔日安尼诚好的分享，毋若干是你的诗、你的诗句吼，啊，搁伫你即个做人人生的态度吼，啊，我而且爱甲你拍扑啊。多谢，多谢荣光兄。啊，咱即马请林志美老师吼，林志美老师嘛是相当优秀的一个博士吼，来，请。毋通安尼讲吼，我今仔日是也算是咧表达我家己的心情啦吼。你拄拄啊，你读着念迄句讲，记伫开始食字。啊，我要甲你讲，你迄个鱼钩啊，迄个钓鱼的鱼钩，是去钓着我的心。多谢。真正是有影去，惊着甲即个真感动吼啊！有影是照即个陈瑞先生咧讲诶，讲有影写甲真有路安尼吼，因为你诶诗吼是即个意境吼，是写甲真悬诶即个意境，这是有影是你即个真详细观察啊！你同款诶，你用无同款诶题材，因为你诶经验。啊，阁有真特殊诶，即个安怎讲视角吼，即个 perspective， 用无同款诶角度来看，你阁真甘心，就是你阁有研究，啊，所以你会用甲即个感情吼，会用写甲真华语或者浓缩即款诶吼，啊表现出来吼，啊，所以。毋是讲真写甲真侪，但是你迄个心情，迄款的情景，安尼拢吼用真少的字，会用个表达甲
那华语讲都是淋漓尽致吼，我是有迄款的感觉吼，所以我是感觉真感动的。啊，会使讲吼，经验吼是真安尼有安尼是有影真有特殊性。啊，上头听到你咧讲咧写即个咧感觉内底的代志的时阵，我是直接是敢若感觉讲，哦，这你有影会呢，互你透你的心境吼，你的心情，你的物质咧迄内底是，像讲因安尼有两支喙吼，安尼是迄款的种种的，即款我想讲是会呢透白你的心情。啊，但是毋止安尼，你实在是足有研究吼，啊，用写甲吼遮尔幼罗观察足尔好，我有影是真钦佩，真感觉真难得安尼是吼，所以真多谢有即个机会明白你的诗安尼是啊，所以这实在是即个台语诗内底，我感觉讲是真孤单的即款的。成就吼，真难得啊！有影像即款是一款感伤的迄款哦，你毋要教影是毋知要安怎，我就应该爱来体验讲啊，你的即个是毋是有分析啊？是讲你安怎互人去用个表达的学写诗你的课程吼？可能是爱坐上去上你的课，才会用个知影啦吼。不过。有影是真无简单，嘿，真多谢。安尼报名11月会当开始报，这拢是线顶的，所以应该无时间的迄落时空的限制吼，拢会当去甲听看觅伊到底是安怎要甲伊遮水的迄落教出来。啊，即摆已经超过12点啊吼，啊，咱若要落线的人请自由，啊，若是要搁继续开讲吼，可能迄落秀婉这搁会互咱半点钟仔的时间啊，看碧莹老师有时间通去甲咱留落伫遮搁做伙开讲安尼无？有啦，会使。若有是上好，啊，若为即彭老师有举手哦，迄个 JR。嘿，对，我有看着，但是我爱先说明讲吼，咱已经超过12点，逐个会当注意，因为今仔日来宾嘛不止啊侪啦吼，超过60几个，啊，即马已经超过12点，咱就会当逐个要自由落线，会当自由落线，啊，这是全世界的吼，即马你今仔日所讲的拢是伫迄外国的人咧带，所以你的名声已经透外国啊吼，所以拢迄落，啊，即马咱就。继续吼，要留落来，用咧继续搁注意。啊，拄仔咱咧讲迄个 JR， 请 JR 来甲咱 JR 老师，请你介绍你住伫咧倒位者。歹势，我可能是，我嘛毋知影讲我有举手啦吼。啊，若有举手，无我顺续是一个问题啦吼，甲即个佩莹老师问一下，是讲你写遐个汉字吼。对我来讲嘛是有一寡字实在是读无啦吼。啊，我咧想讲，恁咧写伫台湾咧写即个汉字的时阵，敢是有即阵吼，即阵啦吼，敢有是讲拢着爱去寻即个闽南语词典，啊用遐个词，较来写伫你的汉字诗也是吼，即个诗文顶悬。啊，无若迄当时你要写上迄个是拍还是定，还是迄落，还是内面迄个一字有无一点的迄个吼，像即种的字，我嘛是最近较有迄个闽南语词典吼，伫遐咧找较有一寡吼，较真正是毋捌的字，较会当捌。啊，想讲你咧写遐字，敢是有一个根据吼，会当去找出来。多谢。好 ，OK。几当时啊，我敢是要做一遍回答，还是安怎？即马敢阁有人举手？咱即马吼，咱迄个正式即马自由开讲。咱文学的部分吼，咱就到遮啦吼。啊，咱刷落去，咱的开讲，咱就是想着啥物讲啥物啦吼。啊，拄则即个 JR 的问题，咱请即个碧莹来回答啦，好无吼？啊，咱刷落去，咱就是开放，看是要文学文字，还是社会现象，还是讲
搁落去要办个节目，咱就用安尼来开讲，好无？安尼好无？既然安尼会使啦，咱今仔日对，我袂记你讲搁爱请中光兄来介绍咱后咱就结束啊啦，开始，好，来请佩莹来开始来。好，我先来回答这个 JR 吼，这个先生吼，伊的一寡问题。其实讲，我拄则咧讲的是讲，我伫咧咱加减的时阵，我是对这本书店学起的，所以伊这本因为伫咧迄阵就对啊，应该是这本当中书这个神拜伊所总编的是台湾闽南语书店。足够哦，伊个 A4 纸一本哦，足够精装本。伊内底差不多有12万字啦，差不多12万字的字。伫遐个汉字，我真就是对遐个汉字学起，我就一页安尼显。所以我的汉字的底是算介深，因为我是典字店学字的。自从到尾啊，咱教育部开始有统一一寡文字时，伊就是推荐用字。因为要一致化，要互一致化，即我就从我较早所学的汉字吼，配合教育部的汉字来用，安尼。只要教育部伊内底有的字，我就尽量用因的字，安尼。假使因无收录的，我就用罗马字代替。其实讲我的诗内底，并不是全汉字，我是汉罗南写。只是讲我出来了，因为。看我诗集就知影讲，一寡汉字较，咱讲较少人看着，咱讲冷僻字这方面就对。我后壁咱有注解，讲这个音安怎读，伊什么意思？因为毕竟咱无纸本伫咧手内底，咱就较无人去讲。讲我的诗，用汉字的趴数是较悬啦，罗马字的趴数差不多减超1%至2%尔，1%至2%。但讲。一寡较冷僻字的，较少人看到汉字，我后壁一定拢有注解，我用注解的方式，安尼。就是讲这本记字开始食字，我是用一面是台语，一面是华语对照，双语对照。我嘛想讲拄有华文界，因后想要读台语，伊也先读无台语着，伊也先过华文界。讲华语版的。华语版的了是较多点来读台语，佫经过后壁佫有注解了，对吧？你就当去想说学这个词。我种个想法是安尼，所以我较用一种台语甲华语双语对照的方式。汉字咧写对吧？我尽量像拍。我即摆写我会用罗马字，因为写出有时人看无啊。讲一个友嘛，一个友内底空的是读做拍，伊也其实点读做定啊。所以有阵写讲咩讲，就是有人看较无的，我大部分就是用罗马字安尼。所以讲，其中有拄则说顶有可能有人误会讲我是用中汉字写，因为其中我写我是感觉是用汉罗南写，我嘛是主张汉罗南写，因为足多啦。有时咧像拄则贵人姐讲的，有时咧比赛。比赛就是爱看，因为各地区拢有嘛，就虽然讲，台语无几个文学奖啊，前后算才有5、6个尔，但5、6个比赛久了，知因为评审拢会写倒一方面的，有的就是汉字派，伊毋爱看罗马字，伊对罗马字会排斥啦，安尼咱就爱用中汉字去比，你若是遇着阿林老师啊，甚至我就是用汉罗南写。也是讲，这个地区这个文学奖方式是但明年老师伊来做评审，我就用汉罗南写，安尼会去评估啦。比赛是安尼，我书底也写，我就用汉罗南写。我有先铺去面册对吧？我也算有用汉字的部分，也算较冷僻，我伫后壁加注解。这是我一个关键，所以我讲我迄阵3种的拼音系统，我家己拢有学啦，所以罗马字对我来讲是无问题。是讲伊转录的，我咧看会较慢，因为我无习惯，因为我习惯是汉录，按转录我看会较慢，但讲也是看会出来，慢慢啊看，是。毋知即个回答安尼会使袂啦吼？我佫有是讲要回应一个拄则几位先辈安尼。
哦，对个学，拢学了啊，看拢无夜倒来甲我撩几倒安尼。这我来插一句啦吼，无插出来想讲聊聊。这就是一个政府互相作业一个上好的例啦。哦，对。咱即摆吼，迄个国家语言什么平等法吼，什么迄名我讲了无讲真正个，已经通过啊。吼，啊法律上，不管你写全汉字写汉字啥，拢爱平等地位。但是吼，这政府是民者的政府啦，即摆对语言这方面讲起实在是袂当脱离即个污名啦吼。伊就用即个互相作业的方法，因为伊有资源，伊的资源把握加足济啊，比亚人因吼，比伟文因把握加足济啊，因会当安尼，互你看袂着安尼操作，所以自然的吼。大部分的台湾界，即摆出来的作品，大家都有样学样，安尼大家拢变做汉字去，安尼，吼。虽然会晓像别人遐会晓写，吼，白话字，会当真正确把即个台语音标出来，即个白话字，吼。咱古早100多年来台湾，吼，文学、甲会学留落来物件，拢甲你安尼用即个安尼甲你抹无去啊。哦，所以即个互相作业吼，咱爱大家爱真足，爱甲了解，哦，这就是因一面政权要甲台语考伫因中文内面，吼，啊要甲咱台湾人的意识考伫因中国人的这个意识内面，这是足明显的互相的做法的，哦，啊。咱不行咧，咱台语的作者都爱排，替因排即个单咧，吼，这是足不幸的代志。啊，咱爱了解，吼，咱爱了解，这是互相作业，吼。是，我讲吼，陈宇老师讲了最好吼，因为我拄则吼，陈宇老师伊有咧讲是讲，台语诗名安怎教吼？伊讲因为我学诗是。家己学的，无人甲我教，我讲家己看诗，吼，大量读诗，啊，佮有看一寡教人安怎创作的一寡册，吼，啊，我拄家己有时讲我较早是安怎学的，啊，是种体验，我较甲排做，譬如讲排做10节课，我一节爱教啥物物件，一节是爱慢慢啊，对于简单的啊慢慢教，就比如讲一段诗开始学啊，哦，啊，佮有一种联想，像种哦，咱陈宇老师伊就讲的，啊，做联想力的。我嘛是咧教学生讲，你也想一个词的时阵，伊讲咱头壳内原底有足多词的啦，你也去遐学出来，有时阵就是分段点弹头壳啦。比如讲，我常常咧教学生来讲，啊，你明仔载去学联想，比如讲咱中间写一个老人。吼，老人安尼，你看到老人，你有想到啥物词？而且爱具象词、具象的。咱大人想到哦，鸡喙齿啦、白头毛啊，哦啊管仔啦，哦啊白内障，哦啊你要想10个词，啊怎个对这10个词摊开，哦去想到一个同款的词，啊甲一个倒变的词。哦，譬如讲你看到拄则咱讲有白头毛嘛，白头毛了后，你会想到乌头毛啊。啊，乌头毛你搁会想到啥物？伊的倒变的词是啥物？哦，即讲就是老人的部分，伊倒变想到变到变到青春，讲类似青春这方面的。所以我拄则有咱内底记哩开始设定有一句诗句讲，我的听我诗甲你的白内障，拄好是城市甲睁开的距离。就讲听我诗就是青春的人。白内障就是老人伊较会着白内障。啊，迄阵我已经搬来台南嘛，所以城市啊，甲伫安平啊，搁睁开的距离，用这种做意象。哦，所以我会直直教学生爱直直去想，直直去做一个联想的训练。安尼头壳内底词就对啊，会济。就讲咱原底就有啊，只是咱无甲学出来。啊，这个词有时爱去找。
我常常咧甲学生讲，你要尽量去找教老人讲话，你可以去找着足水的台语词，啊无就是你爱看大量的台语册，单位老师的册啊，拢甲是陈美玲老师因的小说、因的散文尽量读，你着去学着足侪台语的词啊。我迄阵嘛是安尼慢慢去咱去入籍啦。这是我要感谢啦，感谢大家来讲的，逐项讲着我好，拢无讲着我歹，安尼真正太感谢吼。因为我大灭，我是2003年大灭来，所以即摆嘛已经20几，嘛21档啊啦，21档啊。我伫个台湾界算也算后辈，我只是讲我较好运，我着一寡文化奖，所以我出名较紧，对有时阵家己去要求我家己啦。我希望讲会当写出一条较无共款的台语诗咯，台语诗的无共款的路。我嘛希望讲我这种想法会当传承落来，会当互来对我学写台语诗的学生，教因一寡较无共款，甲以往的一寡台语诗的写法较无共款，因为这是我家己想出来，无人有的。我上希望讲这段咱教互因。因较配合因家己的环境、伊的生长，甲伊的处境，写出因家己内容，因较无共款的诗，安尼。所以我也甘心着讲，我今年教一个学生，伊住德国，伊嫁去德国，伊是一个安边人，共款算教工程个安边人。伊就写母语，安尼，伊规细汉拢讲台语嘛。到读册时，煞比讲华语，尾手伊阁要走找台语，才开始阁要学。经过50档了，伊50岁了，开始阁要转来写台语。伊种心境也写做一首诗安尼，用足好的比喻啦。所以伊得着今年吴浊流吴浊流吴浊流伊的文化种台语伊是写现代诗的第1名。这个种是拢华语的，用台语诗去改。甲遐华语会变到第1名，这个我也介甘心。我希望讲有一种新的写手出来，互咱台语的文学的关注，互伊慢慢提升。这是我一个愿望。真感谢大家啦！大家先班拢甲我学，我愈听愈歹势安尼。并且我来迄个分享一个日文的发展和台湾的发展的比较好，来大家共同来讨论啦咱若是甲台语当做甲日语共款，是一个独立的一个语言，独立伫汉文，独立伫华语以外一个独立的语言我想台湾以后发展的出路，有可能会和日本正共款因日本话因的土语原来嘛无文字嘛到时伊就爱去借即个汉字中文入来，所以伊就是有迄个卡那含一个普通的汉字咧用当咧用的时是遐一寡读册人，因用足侪时间去学汉字，所以因歹势用伤侪卡啦颠倒是查某人因咧写一寡文学拢用卡那所以你也看，即摆一直咧进，人个卡那，你去看，你若去听迄个日本歌词，你甲用即个汉字。含即个卡那比率来看，你会发觉讲，这卡那加所以我做一个读者、文学的欣赏者，我安尼来甲看，我用即个社会通路，即个消费因为到尾你这文学要会发展毋是干那讲伫生产这方面啦，伫咧消费迄方面你有哪爱会当流传出去，因为。即个文学的扩大，就是讲你作品出去，欣赏的人得到你的灵感，搁再创作，所以才会当一直搁流传出去。所以，若是讲咱看文学，咱就毋定讲伫生产者这部分，伫即个消费者这边的角度来甲看，安尼当然就是大家是愈简单愈好这是安怎较会日本歌，因为伊有市场的机制。所以是讲用卡那的歌词会愈来愈侪，而且检采
会有一寡语词内面根本就无法度来用汉字来咧表达的，所以我是足要求讲，即马吼，咧写这所谓的台文诗的这诗人啦吼，我足趣味讲，因咧写是用，敢不用注音符号，华语的注音符号去写汉字，吼，啊若安尼即种，佫写较水，伊的思考的内容，即敢思考的过程，咱敢会当伊虽然伊去摕到足侪台语诗的诗奖，伊若用注音符号去写一个足水的台语诗出来，咱敢要甲伊承认这是台语诗？因为伊头壳内面其实是拢华语思考，对。佫一点，我感觉讲，拄则单位伊遐咧讲的足对，因为台湾的经济结构吼，一向拢是党国的国家资本啦，甚至到民主化了，即马伫公部门，咱台湾即个国家企业吼，国营企业还佫占足大，佫创一寡足侪迄个基金会。所以你看起来，迄基金会内面拢是较早党国落来遐基金会，所以是其实虽然是民主化，但是经济敢有真正民主化，还佫无啦。所以还佫透过这啥物基金会啊，教育部的这个奖啥物物件，来要来主导台语的发展的方向啦。所以就是即点，咱是还佫有足长的路爱行啦，吼，我感觉是安尼。龙光兄，你有想要先分享后礼拜后迄个迄个？咱先互 DV 讲好啦，吼，咱 DV 他有举手吼，咱先互 DV 讲。我讲过啊，我无举手嘿。无举手啊 ，OK。其实我嘛介一个问题想要问碧英老师啦，毋过是先，嘿。我是讲，龙光兄，你敢有想要先分享你后礼拜的迄个节目？我即摆搁找一个，咱你找的是我遮吼，咱先迄个，咱有即摆有邀请到即本册作者啦，吼，叫做林艺夫啦，吼，林艺夫伊毋是迄个，伊毋是去中国迄个林艺夫吼，伊是一个即个精神科的医生啦，吼。伊是俄亥俄的一个精神科中心的即个主任吼，我感觉我有读即本册，感觉足同感吼。伊是用即个台湾人的迄个受虐待性格，就是 Stockholm Syndrome 吼，来伫遐咧讲台语的问题啦，吼，所以我是有甲 propose 讲，是毋是要请即个先，伊讲要爱知影讲啥物款内容啦，吼。我是来讲，是毋是讲请单位兄约一个时间吼，做伙来讲。我佫看到 DV 这抑佫伫遮吼，因为你嘛是即方面即个心理的即个专家吼，所以讲是毋是讲咱先约一个时间来林艺夫先讲一下，吼，伊可能进行的方式，伊会讲伊想要先讲30分钟，吼，以后较用即个问答的方式。来进行吼，但是遐 DV 安尼有问题无？我会使。吼，DV 你敢有方便？可惜嘞吼，我可能即阵啊无法度嘞吼，多谢你，多谢。啊无，你讲你若咧讲的时，你着原来文全讲来听吼。我会来听吼，好。会来问吼 ，OK。是嘞。不要紧，不要紧，嘿。好，安尼后。好，龙光兄，你继续嘿。我来找即个。你咧找的中间，我请教碧英老师好啊。你拄仔迄个一句讲毋通开灯，还搁伫饲奶的吼。是。你迄个时阵有伫饲奶无啦？迄阵啊，迄阵，我有看到咱咧饲奶啊。昨阵看到咱咧饲奶。你已经无咧饲奶就对啊啦。无啊。真正无啊就对啊。伫内底吼，因为就讲车厘佛教即种方面吼，因拢有一个，比如讲安怎呢？
台湾家伊个写法吼较奇怪啦，伊个窗仔是放伫后壁面介悬，啊伊头前个对啊，伊拢是共阮空壁对啊，啊只是讲伊有一个装饰孔，就是拄一空啊，哦伊用拄一空啊尔，啊所以伊对即个装饰孔入去看对啊，两边一定有死角，啊所以一寡歹代志拢是伫即个死角咧作业就对。啊，而且因咧做诶过程，因讲会派一个像阮乌话讲就是照水诶，就是把风的，哦，用把风，用都有人会伫遐看后主管咧顺落对吧？拢通报一下，啊，因就先填起来。啊，所以内底共款因共款后补咧做一寡违规诶代志啦。啊，因迄阵我开始咧学写诗诶，所以我差不多拢是拢看写诗创作较济啦。伫迄阵。对，我诶问题是安尼啦，就是讲因咧做遐，啊，你是有专心已经咧开始咧迄落。我今日读。啊，搁一个问题是你迄个南海县诶吼，是。伊毋知救赎偌济人吼，伫即个家角诶即个。我以外对啊，我其实我出国无偌久了，阮黄老师又甲我讲，有一个用伫内底共款咧学画图，伊咧学画图诶吼，啊出来伊也是台湾人，啊伫个阮台南水桥阮啊高园迄附近又开一个工作室画室个对啊，安尼啊迄位我拢较无时间，一直无机会通过去甲伊拍照吼，伊也是阮黄南海老师吼看出来，吼，啊，佫有袂少啊。其实讲，伊只是讲，我是拄仔因为写台语诗有出名，吼，人较会知影啦。啊，有诶，因一寡，比如讲出来了后，就红分手机咧过日子诶，因就过因家己诶日子，伊并就较无讲，吼，像拢有咧出来参加一寡活动，互大家知影，这就较少。所以，比如讲，阮第一，阮黄南海老师伊下骹，伊所教出来诶学生吼，啊，佫有足侪，出到了后拢改头换面啊，哦，而且阮南海县诶到即马佫有即马佫有逐礼拜二，佫有继续伫个台湾家家咧继续咧教，我已经出国已经13档啊，我会记得我迄阵咧出国时，阮老师已经教16档啊，佫加上这13档就对了，阮老师已经伫台湾家教30档啊，教30档诶学生班啊，所以这也互我算讲，足甘心诶啊，足钦佩，就讲阮老师伊种关怀弱势，伊种精神吼，影响我足大啦，哦，所以我开始出名有一个知名度，我会特别去放心我家己，我要做另外就是。华语讲叫做爱惜羽毛，哦，这无简单得来诶，这个成就对吧？哦，会要求我袂当阁行回头路。其实讲我出国时阵吼，嘛是有过几啊遍，拢生活一定无法通过啊。哦，我只要行回头路，我去找较早遐个朋友就对啊，我就会当阁继续过足好诶生活。但我迄种坚持，我就是行文化路就好啊。所以我有时到尾，我有时有一站会去学校教册。我诶外线都无适合教册诶人，而且要叫我用按表操课，讲拢照迄台语诶教科书来教我毋爱，因为伤过浅，我感觉因咧编诶教科书伤过浅，尤其是南部拢下港吼，南部囡仔因诶台语拢足好啊，伊会当教较深诶物件。所以我有时伫学校咧教，啊较高年级诶开始高中生。歹势是国中生吼，我伫个正课教了时，我就教因安怎写台语诗啊。所以嘛有袂少诶一寡学生，因所教诶台语诗，最主嘛较会悬。用囡仔诶角度去看即个世界，甲咱用大人诶角度去看世界是无共款。啊，我教因就是写现代诗，伊毋是写囡仔诗。啊，所以因即个学生到即马佫有几个拢甲我保持联络。像我迄阵教一个国小5年，到即马已经大学毕业啊，佫有咧继续甲我保持联络。我甲教伊半冬尔，教伊一学期，教伊半冬，甲我共佫咧联络。啊，我进前拄仔等于知影现代伊有一个历史系，办一个公演，
迄个编辑，迄个制作人，就是我迄阵伫咧教麻豆国中诶时阵，教学生，安尼，我嘛有去看伊诶作品安尼，我都太感动。这是讲伫咧我咧教课诶过程我嘛是会当去看着，我甲我较早完全无共款诶人生，迄种感触特别，是种是我顶半世人无法去感触到诶。这嘛是促进我家己会当安尼，自我要求啦。希望讲就是一定无行回头路啦。希望讲伫咧台语即块会当互愈侪人来参与，来写作安尼。这是我诶一个想法。所以南麦生诶，伊即摆我嘛几啊档无甲伊见面啦。伊拢是伫咧年底拢会办一场年度诶演唱会啦。我是差不多逐单拢会去甲看一下，安尼，所以一单都看伊一遍。伊也足无闲啊，伊嘛要80岁啊，80通岁啊，伊迄真正是著作工诶。好，咱请即马林光兄来咱介绍咱迄个刷落来诶节目拢足精彩啦吼。后礼拜11月12咱要讲天气啦，有3个讲员，一个是王兴，王兴应该是伫美国诶一个大学咧教册款，有咧教有关即个天气即方面。即个方我无讲足少，因家己去邀请入来，应该嘛是一个教授诶款伫台湾。明芳即摆是伫即个文化大学毋知4年啊5年学生有这3样佫落来这抑佫咧等伊确认，因为即摆即个行台语路即个团体因有做一个计划，就是要求即摆所有诶候选人爱签一个迄个语言宾馆诶即个即个契约啦也是讲伊诶意向啦听讲有足侪团体已经有签，足侪候选人嘛有签啦所以因为即个党立峰伊爱佫暗时爱佫顾囡仔，所以摇囡仔困较会当来，所以还袂甲恁确定时间会使无。本地是咱即个19是要做防疫翻译因为想讲26迄阵拄好要选举嘛所以是毋是讲甲伊提早1礼拜来迄个讲即个语言宾馆即个议题。通译诶部分，咱有请到即个阿天也毋是 Every Wu 来要进行可能是会用访问阿天请 Every 随时就去做通译做甲伊通译做英文，咱用台语讲，伊随时就去通译做英文，即种方式来进行也袂即个节目也袂完全规划好若是品质时间会拄好，可能嘛当请品质做伙入来。我先对即摆即个12月27就是要请林艺虎医师来甲咱分享安尼。我报告到遮。好，咱今仔日的已经12点35分我想咱今仔日到遮就煞过真我正多问一谢。个好无？因为拄仔桂兰姐有去问到即个咧刚刚来的代志所以我有真好奇，就是讲你迄落咧写即款的诗你咧内底写即寡敢会有受到啥物人会互你的压力？敢若讲你会甲因写出来咯，还是讲有个人会怨倒讲你咧写即款的较文的方面安尼，所以别人的反应是啥物款？是讲即个问题问做好这是毋是个？我伫内底为虾米咱靠家己一个学呢？因为我无这问啦，无人会晓写台语啦。种写华语款式有人伫外口进前就捌写过啊，所以用华语的底会再共教。我伫内底咧写台语无人问甚至我有一个词譬如讲要问讲即句台语安怎讲？
况且因讲讲袂啥出来，哦，要找一个较年岁较济，因也是讲袂出来。所以我伫内底写台语的时阵吼，咱白白都吼，白白写房内底开始工厂，因遮朋友吼，因拢介支持我，因为我写了我拢会读互因听，啊，应该是讲我写拢是写一寡家角吼，无共款的角度讲，我足敢写，就是明仔怎去考试家角的代志。这个物件就是阮一般受训练伫内底吼，敢讲啊，毋敢讲啊，想要讲啊，毋敢讲的啦，安尼啊，因这心思我用文字甲写出来，啊，只是讲我有甲因讲过，啊，拢要考试，种家角的诗就对啦，伫内底无法通发表，出去了我随发表，啊，所以就有代理会金补出来，这本诗是内底差不多一半以上拢咧考试这政府官员，家角内底伊种制度的，所以我咧写台语的时阵吼，身躯边的阮讲这亲友，逐拢介支持我，所以讲因看无啦，我就需要我读互因听，我随念出来，因就感受就有啊。就讲原来这就是安尼。我甚至讲伫内底佫有牵一个师啊，伊买去伊也是有写13，嘛有伫个台湾教育公报发表过。就讲伊到尾啊是出到了后，伊就无继续写，较可惜啦，尾也写啊袂歹。拄仔有一直坚持写个都，咧管了剩我一个啦。伫内底我嘛是有看过，有别人共我是受训练吼，伊投稿有着文学奖，但迄个我毋捌，伊也就我无伊个消息啦。太可惜，无坚持落去吼，这也是一种。较可惜，这个news那时嘛是高信安老师甲我讲的，伊讲伊有听过一首诗，讲写家角来讲，看起来真应该是我写的，结果看，毋是。迄阵信安老师甲我讲一句，我嘛介后悔讲，我这手都查足济。我会记迄阵信安老师伊有咧甲我讲，迄个到尾仔先比赛都无看到伊个名，介可惜，可能伊就停笔啦安尼。太可惜了。我想要针对迄个碧英老师伊的诗来问信涵老师，也是陈瑞老师吼。比如讲，伊拄仔伊咧讲白来上甲迄个条仔字吼，就是庄脚甲城市的距离吼。我咧想，即个距离应该是借华语词吼。恁毋知，恁会感觉讲这安尼会有差袂好势袂？其实伊内底已经有借介侪华语的意象来成做台语的即个言语安尼啦。我是讲，若像讲类似安尼吼，毋知恁遮的前辈有感觉？我敢若指即个来讲尔啦，嘿啦。我即马现主是想会到，就是敢若安尼。毋知恁的感觉？我无感觉讲迄句里毋是台湾话啊，我感觉迄是嘛是台湾话有咧讲啊。对。迄毋是干那华语，我无赞成讲迄是华语。即款问题定定会遇到啦，吼。咱若爱就事论事啦，伊看即个写所在，即个是安怎啦，吼。这我想，这语言偷懒吼，是一方面是真自然的代志，我无法度通避免啦，吼。我想上要紧就是讲，咱家己台语要徛在啦。徛在了，才来吸收这有诶无诶，安尼，就家己较袂拍无去啦。我写诶时阵是尽量莫用即款词，但是我是足了解讲有时需要即款，嘿。因为距离应该是较，因为我会先查台历词典，有无？伊若是有，就是表示古早就有安尼咧讲。若是较现代，比如即马到教育部咧收诶，我就会较避免去使用安尼。对我来讲，就是毕竟遐内面呢，我今仔看到有几啊字嘛，像如亲像如啊，伊用即个如，也是讲意，用啥物用笔来写，伊讲以笔来写，像即款的
所在，我咱袂少啦，不过我是会了解啦。有当时啊，可能有需要啊。我个人是尽量爱片面啦。我意思是讲，伊即整个伊的诗安尼有减少伊的即个台语的开口无？还是讲相对性抑佫无？嘿，我是讲即马对嘛？嘿，对，我来讲一个较大胆的批评，就是讲，因为毕竟遐诗吼，伫台语方面的即个功力足强啦，吼，伊的诗足强，所以吼会当用阮遮即几字啊，即个华语字落去啦，袂减少，袂拍算，袂伤害即个规个诗的即个水准啦，吼，我较大胆的讲法是安尼啦。对，因为拄啊，迄个佩英老师讲无人甲吐，迄个无人甲抬，无人甲堵啦。啊，我即马是太袂落，太袂落，真正太袂落吼。太袂落吼，对嘿，对啦。我哋即马意思是讲安尼，因为就是讲照即个词要使用，咱是当然嘛是爱看整个规条诗，伊即个作品，毋是干若看伊。对，即个华语就会使啊，袂使，即个问题安尼啦。看袂过啦，会当甲看过。嘿，对。一个查某人足水，水甲你逐项拢看，啊，干若伊的头当遮切我一个皮白门吼，你袂注意迄啦，嘿啊。是啦，即个吼，有两个部分会当观察啦，就我感觉，第一部分就是讲所谓的即个台语的世代流失，就是讲吼，像迄个陈瑞兄嘛吼，也是像讲阿仁啊吼，啊名人兄因啊吼，因咧写即个诗啦，写文学，当然迄个华语词啦，就是讲也是讲咱所谓的华台套南词啦吼，以即卖的语言来讲叫做华台套南词哈，华语嘛有啊，台语嘛有安尼，算较后壁才出现的。迄种诶，就真少会出现啦，真罕会出现哦。所以迄个较先摆诶作家写诶，就是即种足端定诶台语词啦。但是到差不多较40几岁、50几岁即演诶啊吼，都无再到用遮尔啊纯、遮尔啊端定诶台语、纯台语落去创作。哦，当然啊，就是大部分嘛是有法度啦，大部分诶字词拢有法度，但是总是会已经会揽着一寡华语词啊啦。啊，你来去看，佫较少年辈啊吼，即摆20-30岁，总讲足拍拼啊，足拼死写诶吼，迄华语诶词甲语法揽了佫较济啦。哦，我想这是语言接触啦，啊，因为咱诶台语诶环境毕竟无像华语遐尔啊好，所以愈少年诶人伊头壳内底用华语建立起来知识体系是愈完整啦，就愈济啦吼。啊，所以这是难免啦吼，难免啦。啊，咱若要要求讲啊吼，即个少年人啊吼，尤其是像阮伫大学教册啊吼，我来讲哦，这拢总爱用即个袂当用台华套南的词，安尼拢爱用真纯的台语词去写。我想因少年囡仔对因来讲，因是写袂出来啦，所以有较困难淡薄啊。因为咱的就是愈少年的人，伊的生活中跳华语套南的迄个情形愈重啦吼，所以这应该算是台语的一个危机的一种表现啦。啊，另外一方面来看啦，以纯文学来看啦，其实咱头仔讲近义词就是讲啊吼，你要讲环境安怎，还是你要讲环境安怎，咱拢知影讲环境安怎，迄就是叫华语套南。咱台语原本敢若啥物半暝仔食西瓜，暗头仔食西瓜，半暝仔环境嘛吼。咱的迄个咱就是较传统的讲法是用环境嘛，吼但是啊吼，话佮讲转来，咱诗是一个整体啦，就是咱毋是看讲个别的部分，甲拆开，甲脉络拢规个拆开来看，用无共的词落去内底吼，像讲用即个句字伫内底啊吼，其实伊呈现出来规首诗的气味会无共款。哦，规首诗的气味会无共款，就是讲你内底套揽一寡华语词，甲你用的拢是足端定的台语，吼，即个也是讲你有套揽一寡英语词，吼，英语词，啊，到底即个英语词啊，吼，像你若要讲迄个即马美国的总统，你要用英语写一首诗内底啦，总共写了美国的总统，你要写 Joe Biden， 吼，你要用英语写出来，还是你要用华语甲写拜登，还是你要用台语拼出伊类似的音，迄规首诗的气味拢会无共，所以若是伫
我以前伫罗西亚学的文学理论啦，吼，因是安尼讲的，因是讲啊吼，每一首诗的每一个部分拢会有无共内容，就是斗起来就是规首诗的气味，所以每一个部分若无共，斗起来规首诗的气味嘛会无共，啊，并无文学并无标准答案。哦，文就是讲吼，你介意即种气味，还是无介意即种气味，但是并无讲做一种气味一定是好的安尼，吼，伊就罗西亚迄边啊，所以吼，我感觉讲，对即个华台共同树的部分，我的观察就是即两点啦。第一点就是会当看出台语的流失，伫咱现实生活的流失，啊，这是危机。第二就是讲，但是以纯文学的角度来看吼，是并无啥物影响安尼啦，只气味无共安尼，吼，这是我个人的想法啦，吼，好。啊，其实像拄仔雷老师讲的啦，吼，那个雷兄讲的，这诗写了太水了啦，太水了，所以咱会当其实就是拢真欢喜去看到这个诗安尼，感谢。这个吼，我想要回应一个吼，我感觉这可能是有一个地方差吼，因为我是78岁的人吼，啊，我是无像贵兰姐讲是去查讲古早有即款事啊无，我是照敢若讲阮厝的吼，啊，不但是我家己的厝，敢若讲听阿公阿嬷国家啥，我是78岁的人哦，阮无讲反直啊，阮是讲反正。吼，啊，所以即个句里即个词，阮嘛有用着啦吼。当然，你是要讲什物城市甲什物的句里即款的表达吼，这是较敢若讲较现代。但是句里即句话，阮是有用啦吼。所以这毋是华台会去混乱去滥用吼。我是要爱甲你讲，阮台北阮是有安尼用，啊，毋是现代即款台北人，我是78岁的 ，OK， 是的。哦，是。我想嘛，去查台历吼，这是2002年迄个台历才有收到的吼。迄个即个DB 可能是较先进的，我较无了解。无，我只是讲提出我单是提即句尔，我毋是干那讲伊整个所有的诗内底，伊的即个华语词的套，即个运用运了有水啊无水安尼啦。我两位迄个文学家安尼迄个较有影是肯定是无问题啦。啊，我会当来讲几句啦吼，来讲，比方去譬如讲阮娘仔住春天内底吼，我就华语词我借足济，因为迄阵我台语无介顺，吼，我毋知影要用，用伊什物，如什物啊，但讲我即马绝对袂用种词，哦，因为我台语已经学足济啊。所以，譬如讲将姓名线，国家政只将我也袂阁用啊，我得用加姓名线，因为将台语就是加嘛。咱台语有诶，我华语就绝对袂去用，我绝对袂去照华语词。啊，这是一种阶段性诶进步。吼，因为我在春天拄咧学尔。虽然讲我开始写台语，但讲我读起来嘛是用华语思考啊，啊嘛是慢慢调啊，完全台语思考了。吼，譬如讲。咱台语吼，咱台语有一个足深色的物件，这是我家己的所看到的。就咱台语后咧用的抽象词抽象的大部分拢照华语词。譬如讲岁月、中秋，咱台语无即种物件嘛，迄是用华语咧讲，啊，咱对因讲啊，较有的物件。吼，啊，像这已经甲咱台语已经拢变做咱的台语啊，拢。100吨前开始200吨的，敢有享受即个事无？绝对无，我想一定是无啦。吼，因为啊，了是咱开始，即个事在大家咧通用啊。像我家己有哦，所以我台语是有收的哦。即或是讲吼，32年有哦，嘿。讲书店内底吼，我看足多啦。咱碰是咧讲的话，啊，大众大拢咧讲嘛对啊吼，但是书店伊就无收，因为这大拢会晓。哦，足对啊，尤其是你是有咧用迄个台语的书店，还是你干那用教育部的书店？我用10几本书店的，我要找一字，我从10几本，我会做去找。尤其即马差不多从
虾米的吼，伊开发即个找台语即个网站嘛，对吧？最好用，你只要一个输入去，内底网络上20几本的台语书籍，伊全部得出来啊。哦，但讲有时你查无咧，20几本内底无即个书，但讲即台语啊，我报时都咧讲啊，是讲我拢找无正确的写法安尼尔。即马这就是阮后壁咧做志工吼，只要是啊，收无够的吼，较是有影古早有得用的，阮就是要甲做适应入去，拢一直咧。对，这有足需要，真正。另外有一个问题就是讲，你即马已经无要比赛，是毋是会当罗马尼搁加用过安尼？是讲即个问题吼，即个问题伫咧较早吼，就介侪人甲我反映过啊。讲我的罗马尼开大部分看中，伊看我普去面册的诗，大部分拢装汉字啊济。是讲即个装汉字是我后壁搁更改的，我差不多我是用汉罗南写，我书底也是汉罗南写。我投稿我一定是汉罗南写，所以你若伫咧各种台语的刊物看到我的作品，一定是汉罗南写。我搭去面册，写全汉字后壁会加注解，甚至佫会加一个讲华语的华语版安尼。我是要因为我面册有袂少一寡讲华文界的朋友，因一直讲我看无我的台语啊，讲无要紧，我用注解恁家己去学，安尼佫有一个华语版互恁家己去想讲我的台语应该是啥物款的意思安尼。当然，因为咱台语人，咱台语一看就知哦，咧写啥物啊？因写华语因看无啊，所以伊透过看华语版的部分，倒转来想讲台语爱安怎写，迄个文字是安怎写因看无的字对啊，因会当透过注解来学即个台语的字啊吼，开讲来了解即首诗啊吼，这是我目前的一种写法啦。用以后，搁要加，咱也要加上罗马尼的拍数，我随时都当加上个。我随时，我袂当，规批拢写全罗的，安尼，就看要投啥物性质啦。譬如讲，我投9个公布，我就写汉罗啊；台文本部我就共我写汉罗啊。可能投海岸，我可能写全汉字，就写全汉字。看我投做一种刊物啦。甚至讲，即马台湾卡已经出来啊。连讲我想要投台湾卡即个杂志，我可能是就写全罗的啊。用全罗的写法落去写，所以我是拢会当我全汉字啦、汉罗南写甲全罗，我拢有法当去写，是看伊即个刊物伊的限制是啥物，我较用啥物限制去写。以后阵佫有要出册，我也是会坚持用汉罗南写。我也是坚持。针对于你即个问题吼，我要搁请教各位的先辈吼，因为我真正介毋捌吼。请各位先辈甲我回答，就是讲，即马要出诗为的，就是讲台语甲华语对照安尼啦。恁认为安尼好无？就是讲，拄仔伯英老师的意思是讲，是要互华语人会当来学台语。你感觉这安尼好？毋知各位前辈感觉安尼效果好无？或者是讲这是为着讲我的销售量的问题，有考虑到种销售量的问题，或者是讲用安尼的方式要来引带华语人来学台语，安尼的效果，你若是讲销售量，这我会当同意。你若是讲要安尼来引带华语人来写台语，这效果敢好？请各位前辈甲我一个指点，还是安怎？我无了，我真正我是即马是常常看到安尼毋过我毋知影安尼会，我是定咧思考即个问题。我当先讲一下吼，我当先讲。首先，对某一个改赞的人的读者有效啦吼。像讲伊，就是讲对华语、对台语这个车速度无共的这个某一个改赞的读者，我相信有帮助啦。比如讲我有当时嘛是用
汉罗，吼，啊，甲对即个全罗安尼来对，安尼牵出来吼，啊，这对另外一个阶层的人有效，吼，所以我相信加减看，袂当讲拢总逐个有路用啦，吼，应当是对某一个阶层的读者，应当是加减啊办赞啦。无，我意思毋是讲汉罗并用的问题，伊就是讲台语诗啊，也是华语诗翻译啦。啊，对对啊。迄个汉罗无牵起来。啊，若有心要学台语的人，吼，伊拢毋捌的，但是伊有即个机会看讲伊翻译做华文的到底是啥，伊加减啊，就有迄个 exposure， 吼。就迄个接触啦，我的意思是安尼，我知影你的意思，伊迄是翻译的，对，吼。是啊，玲兄，你毋知有啥物看法？对即种的方面？讲我，你问我？系啊。我是感觉咧啦吼，这到一个部分，这就是爱尊重即个作者伊的立场啦，嘛毋是讲立场啦，作者的需要，伊有可能作者伊有可能是要对一个受众吼来迄个来写吼，啊，所以我是讲可能伫即个中间，咱较可惜的就是讲。规个消费者的市场伫台湾的大环境的中间，变做讲咱台湾还阁少数，而且变做讲虽然是大家拢足同情台语文学，啊，毋过因为每人因的文字的学习的背景和即个程度阁无共，吼，啊，所以伫作者的我想咧选择的时阵。伊应该会有一个真清楚的一个受众来选择，讲伊要使用虾米款的文字。啊，拄则比如遐伊就讲啊真清楚，因为伊会感觉讲，伊有一二面册中间，伊有一寡朋友，啊，迄朋友我咧想象，可能是因还阁袂晓读台文，毋过因至少对台语诗是有兴趣的。啊，所以重点就是讲，毕竟伊的诗的原作是用台语翻过去华语，毋是用先用华语思考，过来甲翻做台语诗，吼，安尼就有争差。啊，而且拄则讲到迄个台日遮个问题，吼，我利用即个机会，我想我讲一寡我的看法。就是讲，咱即马足侪人拢要甲台语当做圣经来看，啊，其实台语的部分嘛有足侪华语开的啊，吼，所以这咱完全要用文本主义即种的物件来做语言，吼，毋是按生活中的语言的出发来化作文字，这倒头行。所以若讲写诗写到爱搁去查字典，啊，要搁读诗的人爱搁去查字典，哦，安尼。这都毋是语言的诗啊，嘿，哦，所以伊台我若讲对文字将来想象吼，我是较爱想象用即个计算语言法的方式，就是讲咱即摆伫遮咧讲话，而且咧讲话你也拢甲录音起来，佮甲断词吼，啊断落去，啊这毋是干那伫咱即个论坛，就是讲伫菜市啊啦，伫啥物款，逐个咧讲话拢甲录起来，吼，啊用语音甲断词。啊，来会当用统计的方法，落去甲伊分析讲，哦，你啊看，即摆这是啥物年代讲的？啊，伊的书评有悬有偌低，吼，啊，用安尼来做书典检查会比40-50当前、50-60当前，因咧受技术的限制，吼，因都无即种现代方法，所以我是真期待即个廖教授吼，因即种用大数据的方法来咧编的即个语音库，廖教授搁伫遮，我毋知伊若有方便发言，你就请你讲。所以用哦，大家好了，嘿 ，OK。廖教授即摆已经
有一个台语甲一个台语人甲迄个 Google 已经做翻译出来啊。即马咱即马做这敢你做这敢迄落佫会付起？啦，伊迄是哦，你著完全毋对，伊还未开始呢。伊迄是Facebook 是去用伊的资料呢。哦。Facebook 资料库是廖教授的资料呢，系啊，你你问真对才问啊。我是讲迄个台湾囡仔，伊的迄落，伊讲台语啊，迄落 Facebook。无啦，伊是借用伊的资料啦，啊，所以是连即马咱还未开始，等一个啊，安尼等开始尔，伊就当做甲安尼，会愈来愈好啦，嘿。反映一下。我反映一个，迄个头头贵兰姐咧讲的这吼，你若是毋是咧记即个汉字写的即个版本吼，若是完全是所谓的华文的时，我会感觉是这实在是变两个作品啊，吼，毋是一个作品啊尔，因为翻译出来你是用无同的方法写，迄是变另外一个作品。啊，你若讲两个用无同的即个文字安尼先表达出来吼，你若目的是要爱甲你即个诗内底的即个讲的代志，即个感情即款的现象要表达，互人接受，互人传播的时吼，安尼先是真好啊。啊，当然嘛有可能是会使互人参考，讲安怎学讲，若要用台语表达的时，是讲变做安尼，安怎安尼吼。不过基本上，我想即个翻译出来是实在是两项无同的作品啊，这是我的想法嘿。哦，好，多谢。我要搁针对即个何教授、信涵老师安尼咧拄仔咧讲迄个。每一个年代伊所使用的华语词无共款，这咱拢了解吼。啊，即摆问题是，即摆像顶一遍有一个，顶一遍咱是有请武雄来讲道吼，伊咧讲，以早若去南部，你若袂晓讲台语，就袂通。啊，即摆去南部就无即个问题啊，因为逐个拢咧讲华语。啊，即摆是毋是讲？若到即个少年代，因完全无即个台语开的即个迄落的时阵，因是毋是都无法度通去再写出即个台语？所以台语到遮就爱断暂啊。我的想法是安尼啦吼，当这是一个复杂的问题，可能无法度两三句话就讲了，这可能还有深入探讨。但是若简单讲啊吼，简单来讲啦吼，就是两种观念嘛，一个是对生产者的角度出发的作品，一个是对消费者的角度出发的作品。就是讲啊，第一就是讲我作家要写出什么款的作品啦，吼，这是第一个问题嘛。那另外一个问题是讲啊，我写出来作品，消费者敢看有，读者敢看有啦，吼。那准啦吼，那准讲我消费者像他拄仔迄个梁光兄讲的安尼吼，我来读台语诗，有足侪台语词是看起来足厉害、足水的，但是我从来毋捌听过吼，我毋捌听过即个词。啊，我就爱去查词典吼，我逐句就是逐首台语诗，我拢去查词典才看有。安尼，大家读的意愿会悬啊低啦吼。所以这是一个，所以是安怎讲啊吼？逐个时代有逐个时代的语言。其实咱台语对日本时代。莫讲日本时代，甚至是搁较早，一直演变到即嘛。其实咱的迄个所用的逐个时代惯势的语词啊，就已经拢无共款啊。咱若看早期迄个教会广播内底用的遐个语词嘛，吼，像我伊会讲啊，空气内底有3项质地啦，吼，是迄个指数、碳气甲酸素。安尼，但是你若讲即句话，迄是教会广播的用词哦吼。但是咱若用即摆的台语来讲，咱会讲啊吼，空气内底有3项成分，吼，也是3项组成的部分，咱就袂用质地来讲嘛吼。啊，迄个指数啊吼，其实即摆可能会嘛会讲质素，也是讲啊吼，直接有可能用华语个氮气直接去念台语啦吼。啊，但是可能是用质素较济啦。吼，啊，酸素啊吼，即摆嘛袂讲酸素，即摆会用上素嘛吼。啊，碳气即摆无定用二氧化碳，即个词。所以每一个时代惯势用的语言啊吼，
就一定会无共款，无可能讲逐个时代的语言共款。啊，什么款的语言才是台语？咱若讲吼，一定爱是日本时代台字大词典才查会到的语词，迄个才是台语。若台字大词典无收的，就拢毋是台语。吼，安尼吼，咱的台语咱就互台语停留伫日本时代。100年前的台湾，迄个时代的台语，咱台语就无对时代进步嘛，吼。所以其实，这着甲什么物件呢？这甲有一寡，莫讲有一寡啦。其实即马台湾，书典主流啦，吼，嘛是照迄个汉字的读音，吼，讲哦，这字汉字中古音是啥，啊上古音是啥？甲一般民间的口语其实佫有小可无共，像讲咱着讲吼暴力有无吼？就是讲咱民间拢讲暴力嘛，吼，暴力事件，吼，啊伊就是讲吼，但是有人就是有人坚持讲吼，一定爱讲暴力才会使嘛，吼。啊，若军舰，民间嘛是拢讲军舰，迄当阵，但是古早是讲军舰，吼。就迄个汉字啊，吼，所以到底要用现代通行的口语来做基准，讲这是台语，还是要用古早的用法来做标准，讲古早迄才是台语？吼，这其实是有两派的理论的。啊，第三派的理论是讲啊，吼，无要紧啦。其实啊，吼，不管是古早的台语，还是现代的口语，咱其实拢会当承认伊是台语，只是讲伊表现出来诶开口无共款，时代性无共款。像讲吼，古早讲自轮车、自转车、孔明车啊，迄拢是差不多阿公迄沿的人会讲的。但是到阮即沿的是，阮会讲铁马，但是即摆囡仔会讲脚踏车。你要讲哦，袂使讲脚踏车，袂使讲铁马，迄拢毋是台语哦。可能爱是讲自轮车、孔明车，这是台语，但是迄听起来是种古早开的嘛，对无吼？系啊，所以就是看要伫啥物徛伫啥物角度啦，吼，徛伫啥物角度啦。我是感觉讲，若伫教育，还是讲伫考试的部分，咱可能会当较保守咧。但是若是对文学创作来讲，应该包容性会当较大咧安尼啦，吼，我家己个人的感觉啦。毋过像头拄仔梁哥兄讲的，其实咱即马需要是科学的物件，就是到底即马用的台语是生做啥物款？所以像廖元富教授伊做的这种语料库、唐书这种的，我感觉确实是介好啦，吼，确实是介重要的物件啦，吼，嘿，真歹势，我明仔载啊，我即马食台湾遮已经1:9分啊，我明仔载5点外就爱搁起来啊，吼，我爱去台北录影，所以我可能爱先离线安尼。咱今日到遮嘛应该爱煞过啊，超过1点啊呢，今日咱就到遮啦，吼，最后吼，即个机会，甲大家分享一下啦，甲用1-2分钟的时间，就是讲，其实拄则咧讲的问题吼，迄牵涉着讲咱要来对待台湾人伫中华民国体制这段生活留的语词啦，吼，咱到底是要完全甲拒绝，还是感觉讲，咱嘛是伫即个体制内咧生活，伫即个体制内面产生的文化含即个语言，咱敢要完全拢要去甲伊去杀？你若安尼是毋是讲咱即几十档内面的文化变做毋是咱台湾人的物件？所以虽然咱真受到即个外来政权的即个压迫，咱真无介意，但是总是咱嘛是还搁咧生活这海洋文化的概念是一层一层一直塌落来，所以这当然是看咱要安怎，这是较，我是讲即个问题若先解决了后，咱要安怎来采用伫即个所谓的讲受华语砍去的遮个台语，是毋是有算台语？这个另外一个战处啦，这可能也无绝对的好，还是歹啦。这时间嘛讲袂了，嘛无一定的答案。无咱就今仔日咱就到遮来结束。好，多谢大家。多谢大家，多谢多谢吼，多谢你，多谢。晚安。有这个机会安尼来分享我的诗，多谢。多谢。好，安尼好，再会。